我们今天要再稍微再补充一下，特别是在这个农业的劳工管理的议题上面哈，因为在上一次的主题里面，我们讲到在这个人事管理上面的话，我们从征才、育才一直到留才哈，这几个部分大概都有提过。那农业的劳工问题的话呢，有哪一些特殊的情况？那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的一个因应的一个对策哈？我提出这些问题出来哈，供大家来思考。第一个呢，就是应该说它的供需是不平均的，就是说这个农业劳动的话呢，其实它不是像其他产业哈，就是你一天可能要八个小时固定啊，然后你可能一个礼拜呢要五天啊，一个礼拜要七天这样的一个固定的一个时间啊，所以它很多时候可能我们就说有所谓的农忙农闲的时候啊，那像比如说这个种水稻呢，它可能早上出门啊，去看看这个田里面哈，我们说去这个笋残醉哈，去看一看，然后去抓抓虫啊，去看看这个水够不够啊。傍晚的时候呢，又再去看一看，中间可能有一段时间，它事实上可以不用在田里面的。然后比较忙的时候，就像上一次跟大家讲，在这个我们种莲雾的时候，它譬如说它需要去这个去蔬果的时候，它需要把这个多出来的这个叶子的话呢，去把它摘掉啊，它要去这个把花多出来的花把它这个摘掉，它需要套袋啊，它丰收的时候它要去采水果，那种时候呢是非常忙碌的时候，那其他时间它可能一两个人它就够了哈，所以整个在供给需求上面的话呢，并不是说像我们的一般的这个产业啊，它是非常的稳定的哈，所以这是我讲所谓供需不均的一个状态。那当然就我们现在面对的，其实这不是台湾的问题，几乎所有的农业国家哈，大概都有同样的，就是农业的这个劳动者呢，他们都有年龄老化的一个问题哈。那年龄老化的一个原因呢，为什么他没有办法去把这个年龄的话呢，好让他一直维持在比较低的年纪？因为年轻人都不进来，好，所以当然一直算平均的话呢，他就是越来越高哈。所以年龄老化的问题不在说这个产业很辛苦，就不在这个产业呢。找不到专门技术能人哈，最重要是因为新进的年轻的这个部分的话呢，一直没有递补上来哈，一直没有这个年轻人愿意进到这个市场来哈。那我们不能说他不愿意哈，可能有某一部分是因为资讯不对称的关系，所以这个年轻人进不到这个市场来哈。我讲说资讯不对称的话呢，当然一方面我们对农业某一种程度上面的一个不了解。另外一个部分年轻人说，那我要去买农地，但是所有的农地呢都很贵了哈。农业来讲的话呢，记得我跟大家讲永久年金的时候，好，我讲过说这个农地的价值呢，因为跟它的产值除上，它是一个永久年金的概念，所以它是它的产值除上这个报酬率这样的一个概念。好，所以产值低的话，农地应该相对是便宜的。但是我们的农地呢，基本上已经也是被炒作的非常的厉害哈，所以想要进来务农的这个年轻人的话呢，他可能一样没办法用合理的价格呢取得这个农地哈，所以这些都是我觉得是我说所谓的资讯不对称的一个情况之下啊，阻碍了我们年轻人进到这个市场的部分原因之一哈。那再下来就是说到底这个农业我们的这个农业劳工的话呢，你需要具备什么样的专业知识，你才能够变成农业劳工呢？你要懂得什么样的一个技术的时候，你才可以说我要去应征啊这个农场的工作？你需不需要学过这个畜牧学？你要学过这个作物学？学过植物生理，学过动物病理，学过这些东西，学过营养学之后，你才能够到这个农业来工作。需要考什么证照吗？不用，是不是？好，就是家里有一块农地的话呢，那我就可以开始做起来了。那或者我没有农地的话，那我就去租一块农地，基本上就没有这个门槛的一个设置。好，所以到底这样我们要求的这个工作的话呢，它需要的专业知识或技能到底是什么？还记得我们上个礼拜我们讲到说，当我们有一个工作，
开始要去应征一个工作的时候，我们要讲很清楚工作内容是什么，所以他需要的条件是什么，这是相对应的。那今天我们要去泼出一个说，我要应征，好，我这个台堂我要应征一个什么什么样的职位的一个人，那你写得出来说这个人要做什么样的事情，他需备什么样的一个专业知识。好，这个好像在叙述上我们是相对很困难的哈。那接下来的另外一个问题的话呢，我们对劳工就是如果适用劳基法的话呢，我们就有所谓的劳动契约的这样子的一个形成，里面就要讲说你的工时啊，你的工资啊，哈，你的这个工作环境的安全啊，这个职业灾害的一个补偿啊，升迁啊，退休，这些都必须要在这个劳动的契约里面的话呢，把它定的非常清楚。所以如果说我们真的是要用劳工的一个方式，好，我们把我们所有的农业的这个劳工要把它当作是适用劳基法这样子来说的话呢，那我们就必须要去订一个所谓的劳动契约，然后里面我们就要注明工时是多少，工资是多少，要这样做，好，要做这样说明。所以这个工作环境安不安全呢？虎头蜂来叮的话，那算不算？你如何去确保说，好，你工作的时候，好，这个虎头蜂不会来叮？这个应该也是公安的问题嘛。还有像夏天的时候，天气很热的时候，你还记得吗？常常出现说什么老农在正中午的时候在田里面工作，然后就中暑，然后甚至是暴毙这样的一个情况。这好像跟这个我们一般认知的那个公安，就是他的工作环境就是那样子啊。然后甚至特别是像台风要来的时候，那不是常常也有，就农民他们就要去抢收他们的农产品，因为如果他不赶快抢收的话，这个雨过后风过后的话呢，他可能什么都没有了，所以他们就要去抢收。所以当他们抢收的时候，可能也是对他们生命是一种某种程度的一个危险。那像这样的工作，这样子的一个公安呢，好像也没有办法定在这个契约里面，他甚至也没有办法得到什么样的一个补偿。所以对农企业的这个劳工的话呢，某种程度上是不能够去类比一般产业的一个劳工哈。但是前面回归那个问题，所谓老龄化的那个问题，他的那个工作的那个时间哈，他其实不是经常性的，他会有一个特别的高峰期，然后平常呢他的需要又是非常的可能又不是那么的一个需要。所以像这样的一个安排的话呢，到底应该用什么样子的一个模式？可能也要立一个特别法，好，他可能农业劳动力的话呢，可能又不适用一般的一个劳基法，他可能需要是另外一般的一些做法。那上个礼拜在演讲，好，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特别留意到哈，就是我们在看美国的这个投入的时候，美国一样，虽然它是大规这个大面积的一个机械化生产的一个过程，事实上某一些譬如说水果的这样子的一个经济作物，它一样需要很高的一个劳力啊。那我们看到在上礼拜的这个演讲的一个分析里面有讲到，它的劳动力的投入事实上是一直在下降的，但是它的中间投入是在增加的啊。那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所谓的中间投入里面事实上包括了 purchase service 的那个部分啊。就一般我们讲这个中间的这个投入好像就是农药啊，这个种子啊，好像机械的这些东西。可是这中间特别有讲到一个所谓 purchase service， 那我们那个演讲那个孙博士也讲到说，那个是指的是比如说是这个 contractor 啊，那我就是去找一个包头啊，找一个工头，然后他就会去找一群人，然后就来采收水果，或者来做这种我们刚刚讲的要去剪枝啊，要去淘汰啊，这样的一个工作。好，所以或许这样的一个模式的话呢，对我们农业劳工来讲的话，好，对我们劳工的一个管理上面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模式。好，就变成它是一个派遣。那这个派遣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的话呢，它变成是一个公司化。那这个公司它其实它一直都有人，它可以随着这个生产的一个地区的话呢，随着这个收获的一个季节不同，它就可以由南一直往北的这样去移动，好，所以它不用固定的守在特定的一个地方，它变成是它可以类似像游牧民族一样，它就可以全国各地的这样子去进行，好，所以譬如说像我们的现在莲雾快出来了哈，莲雾最开始它会从最南端的可能林边开始生产，好，然后再一路的话呢，一直到往北哈。我知道最北的哈，曾经到这个南投埔里一带的话呢，都还有农民说他要寄他们家卖不出去的莲雾给我哈。
他就说啊，反正我卖出去的话一样要钱，但是那个运费的话，老师你自己出哈。他就说哈，就是老师不好意思哈，他就剩下这些，那你试试看看好不好吃哈。因为他读了我报纸上的评论，他觉得好感动啊哈，所以他就寄他们家的最好的莲雾给我哈。好，所以看这个一路上哈，从最南一直到这个中部这么长一段的话呢，事实上都可以生产，只是它的时间性的话是会不一样的。所以在采收上面啊，同样这一群人，事实上他们可以一直在不断的这个地区上面来进行哈。所以像这个 contract 这样的一个概念的话呢，它其实应该也不是很新的一个概念哈，应该是说在人的这个经济活动里面很自然产生出来这样一个模式，只是谁可以有资格哈去组成这样子，当成这个啊这样的一个公投，做这样的一个派遣公司，然后他能够找到人，他也可以去把跟农民之间的来做一个媒介，而这个公投的话呢，这个所谓的负责承包的这个人的话，他对待这些临时工，他是不是相对是合理的？啊，他是不是一样站在我们劳基法最基本的一个保障上面？比如说，他必须有最低工时的一个保障，他必须有这个工资的他最低工资的保障，他的工作时间不可以太长，超过的时候一样要有加班费，像这些观念是不是可以融进来？那这里面就还是需要很多的政府的参与在里面哈。好，我想在上个礼拜的一个演讲的话呢，这个部分应该给我们蛮多的一个启示，这个启示的哈，应该对我们提供了一些资讯。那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有听到哈，就说那些里面去工作的很多可能都是非法移民，是不是？好，就是说相对来讲在这方面的工资可能都还是没有办法像一般的美国的这个每一个州它的最低工资呢做得那么高。好，如果说我们希望农业的收入相对它的利润比较高的话，或许因为他们是非法移民，所以没办法，他们也不能够去要求合理的一个工资啊，就存在这样的一个矛盾在。所以这也回应到我刚刚讲的，如果我们变成是这样的一个派遣模式的话呢，那是不是政府还是应该要有一个合理的规范在里面哈？那这边可能也给大家一个思考，到底我们要不要引进外劳？在我们这个农业劳工，所谓大家一直在讲说我们缺工缺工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呢，我们到底要不要去开放引进外劳？这应该是一个很好去思考的一个问题，对不对？好，到底要不要引进来呢？好，那或者我们其实是可以有其他的方式。那前不久的话，我听到农委会的一个副主委哈，他说，农委会现在思考的一个所谓的一个新的农业方向的话，他们希望开始从学校或者是从这个既有的农民里面的话呢，开始来培训。有点像储备技师这样的一个概念哈。那他可能在外面的工作的一个待遇可能就是平均薪资30,000哈，可是当他变成是农委会的一个储备的一个技师，他有专门的专业知识，农业专业知识，农业的专业技能的时候，农委会就固定给他每个月哈，透过各种样的方式补贴给他，让他的薪资可以维持在50,000块。啊，那这个就变成是一个农业上面的一个专业的一个技师，然后这个技师他就可以再去带，他可以去帮助去带动其他的这个其他在务农的这些或者是我们的年轻人啊，这个新进的这个农民里面的话呢，去帮他们把这个技术培养出来哈。所以基本上这个新政府的话呢，在这个部分的话呢，也开始去做其他的一些思考哈。好。那你当然会很关心其他各国在面临这个老龄化的一个问题，他们会是什么样的做哈？好，那这个呢是在这个上下游新闻市集哈，这是一个非常关心台湾农业相关议题的一个网站哈啊，因为这个网站的一个创办人他是从天下杂志好或者远见杂志，他从开始写这些相关农业相关的一个议题开始，他对农业产生的这些热情，他就自己创这个网站哈。所以你可以在这里面看到很多跟农业相关的一些议题哈。然后他就介绍了在他的这个网站里面，事实上他也会去介绍一些国外的一个情况，所以他就讲哎，日本他们怎么做呢他们一样缺乏这个劳力，然后他们就做了一个，这是你们可以在这边看到的一个所谓的
农业女子企划这样方式，哈，就基本上可能日本的这个，我们有没有在做日本的同学有吗？那个什么永信还是永利，对不对？好，就是可能日本的这个女生的话呢，她们可能结婚之后就在家里相夫教子，好，可是小孩子长大之后，她可能她就面临说，好，我是不是应该再出来工作？哈，她为了她自己的这个生涯规划。那农村里面或许也有这样的一个女生，好，所以他们就把这个精力呢就放在这些女生，放在女生身上。那女生当然先天上来讲，女生可能劳动力会差一点，好，她可能没办法持续工作的时间那么久，好，所以就配合这样的一个计划的话呢，这个日本政府扮演的一个角色，它其实只是一个磨合、一个协调的一个角色。这个计划里面，日本政府并没有并没有做真正的一个投入，好，他就把譬如说这个女生。他可能没办法去开那个拖拉机，那个太大了，或者他要载货的时候呢，平常那个什么五吨啊或几吨那个卡车太大，所以他就请大发工业，大发工业就是坐车的那个带哈子的那个车，就帮他做小型一点的，让这个或者是在操控上面比较好用的，一般可能原来的这种货车都是手排的，他们就帮他做个自排的车，或者是说这个车子的这个在后面的这个车斗的话呢，哈，它可以升降比较方便，让这个女生她不需要很费劲的把她的农产品抬到车子上面去，好，她帮她做这些思考，甚至这个车子呢可以把它涂成红色，哈，女生可能比较喜欢红色、粉红色，哈，所以她就因应女生的这个特殊的需求，她就去做这样的一个规划。那另外，像也有公司呢，哈，她就去做什么？女生可能在田间工作的时候，上洗手间不太方便，所以他们就去做了一个适合放在田边的一个这个流动性的一个洗手间啊。那对女生来讲的话呢，那当然这样就方便的非常多哈，他们会觉得这个工作环境的话呢，整个就改善非常多哈。那这里面为什么出现什么三月伊势丹百货啊，出现这些？因为这些女生生产的农产品，当他们要去促销的时候，他是透过这些百货公司，好，让这些百货公司的话呢，他们就有一个特别的去摆一个专柜，摆一个或特殊的一个期间，去告诉人家说，这是我们日本女生，好，现代化的这个新的这个女性农民呢，他们生产的农产品，好，那你可以在这个网络上看到这个照片，好，当他们去百货公司里面去摆摊的时候，这些女生还有特别的，他们穿上围裙，好，或者是他们还去这个穿上比较，像我们觉得这个农夫他们可能在田里水比较多，他们可能穿雨鞋啊，或者是他们在工作的时候要工作时间比较长，他们还特别去设计了哈这个可以护腰的这样子的这种背心哈，这些都特别为女生做的。那这些东西的话呢，都在这个百货公司一起来摆哈，除了卖这个产品之外，跟这些农民女性要务农的这个啊，就像你这边看到的女性用农作业服饰。好像这些相关的这些产品都出来，所以他们在百货公司合作这个蔬菜市集，好，特别来推什么，强调说这是什么辣妹种出来的，好，就 类似像这样的一个观点，好，用这样子来推广这样的一个计划。所以这个计划它对日本来讲，对日本政府来讲的话呢，它其实真的没有去做任何的一个很多的资金的一个投入，它顶多它可能就去办一个啊，这个我们的农民学院这样的一个概念，让这些原来没有农业知识的女生的话呢，有学习农业知识的这样的一个机会，然后帮他们把这个工作环境把它打理好一些，就增加了一个心理军，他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进行，所以你看到后面有大发汽车，他不是做的吗？他们就把这个汽车改了，还有这个粉红色、橘色这些颜色，这个让女生的话呢，都会觉得说是非常务农，好像没有原来想象的那么的困难。好，所以我刚刚讲的，其实年轻人不愿意进到农业是某种程度上是有那种资讯不对称的一个情况，你完全没有接触，你就想象说我要大热天的在太阳底下工作，工作时间会很长，会晒太阳，会晒得非常的黑，好，所以你看到化妆品都进来了，有没有强力防晒的，晒了绝对不会黑，或者你可以有那个比较好的隔热的那些这个这些服饰的话呢，当然好，可以让这个爱漂亮的女生的话呢，好，可以免去这些这个担忧哈。这样讲好像还是有性别歧视哈，但是好，这是我们看到日本的一个经验哈。
他们在做这样子的一个去尝试。我想相对其他欧盟啊，或者是啊美国他们做的一个方式的话呢，日本的这个做法哈，应该是还有一些我们可以去，不见得说我们是以女生为主力，而是说当你要吸引年轻人进来，特殊族群进来的时候，你应该把那个他们的一个需求先考虑周到，你应该先去问他们为什么你不愿意进来，那你不愿意进来的原因是什么，我就必须要根据你不愿意到这个产业里面工作的原因的话呢，去找到解决的方法，我先帮你把你设想到的所有的问题都找到解决的答案，解决的一个方式，那当然你就免去那个恐惧，你就比较愿意进来。 好，那前面是我们刚刚延续上个礼拜讲的，在人事管理方面，我们农企业的劳工管理的一些议题。好，那最重要，事实上农业的劳工，它跟一般的这个制造业啊，或者是商业的劳工，其实性质上是有很大的差别的。好，所以应该说，我们或许需要一个是特别一个农业劳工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如果是一般叫做劳动基准法的话呢，或许需要一个农业的一个劳动基准法哈，略微不一样的一个思考模式的基准法。那今天的重点是要讲这个motivation 哈，讲这个怎么样去这个激励员工哈。那但我们要先讲一讲，为什么会有所谓的这个 motivation 哈，这样的一个概念出现哈，它就跟人为是有关系的。那接下来我们当然就在理论的琢磨上面啊，我们就从历史观点来看啊，那我们就从现在的观点来看哈。然后这一章课本还讲到的是这个有所谓的这个工作设计上面哈，还有讲到团队的一个经营哈，讲这些主题。那大概我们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呢，是在这些理论的探讨上面。那这个 motivation 哈，应该从人的行为来看，哈，从人的一个行为来看的话呢，任何一个人是不是都先需要鼓舞他，然后再告诉他说，先把他的热情先激发出来，热情激发出来之后，那是不是就可以告诉他说，我希望你往哪一个方向去，好，所以指引这个方向。指引这个方向之后呢，我当然希望你是什么，维持这样的一个行为，我希望看到的一个行为。好，那我们需要看到你什么样的行为呢？在一个职场里面，我们需要看到劳工什么样的一个行为？但我们需要看到他准时来上班，对不对？准时上下班，然后呢，不要这个什么来上班的时候呢，要充分的表现那种生产力，对不对？好，那个要有效率，要有 productivity。好，那另外他跟其他的同事相处呢，你也不希望说这个人来了跟同事呢每天都在那边暴力一对，是不是？好，每天都有一些反社会的一个行为，都有暴力的一个行为出现。那我们讲还有在企业里面，好，我们讲有所谓的在这个社会里面有所谓的好公民嘛，好，这个一个好公民的一个情况，所以在企业里面我当然也希望一个好劳工哈。可是我不能够讲说，我不能够告诉大家说好明明白白的，我们在讲这个啊，我们在订立这个劳动契约的时候，我当然只能讲说啊，你每天应该来工作个8个小时啊，一个礼拜要工作5天啊，好，那上班时间的话呢哈，应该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不能够讲说啊，你这个你应该主动的去帮助同事啊，好，同事生病的时候啊，你应该主动的去帮他或怎么样子。有一些东西太细的东西，事实上是不能够写出来的哈。但是我们所期待的一个所谓的模范生，他应该会有什么样的行为？一个我们都可以值得去学习的这样的一个榜样的话，他有哪些行为？比如说他会热心帮助人，对不对？他会去主动的去看到同事有困难，他去帮助他。他在看到同事在那边哭的时候，他也可能很过去的，好，用同理心的去安慰他，像这些行为，好，这些是我们不能够去公开要求他的。那甚至他下班以后的话呢，好，我们最近常常喜欢讲公车司机非常有爱心来的，是不是？好，像这个什么有老人要下车没有钱的或者怎么样，他就给他钱，然后帮他把他的轮椅抬下车或什么之类的，这样子哈，见义勇为的这个事迹很多嘛。那这些行为呢，其实都不在他的工作守则里面。他只做什么？他只是觉得说，哦，我做一个人，然后我做这些事情，可能代表我公司，我很骄傲，好，然后
我本来就该做这样的事情的啊，做一个人的话帮助别人，好，这是我该做的事，只是这样很自然。所以这种所谓的好榜样的这种行为的话呢，啊，不在我们的原来的要求里面，可是它会出现。当它出现的时候，某一种程度上，它也在影响其他同事，在影响他的同僚，影响他的同事啊。哎，你看人家他这样子做啊，也没有什么不好啊，哈，就是你只是举手之劳而已，你事实上就可以帮助你的这个帮助你的同事，可以帮助你的这个你的这个消费者，你的顾客哈。那你对这个企业的这个形象的话呢，就加分非常的多。所以为什么不做呢？哈，所以这些其实都是我们希望看到的。那我们不希望看到员工有什么行为，但我刚刚讲，我不希望看到他有暴力行为的，不希望看到他有一些反社会的行为，我也不希望看到说我的员工他非常的非常的这个独立哈。在这个没办法融入这样的一个环境，好，所以他没办法融入这个环境的话，当然他可能跟人家的合作就非常的困难。但我也不希望看到这个劳工的话，他就天天在那个地方代工，好，看来是在上班，可是呢，事实上心都不知道在哪里。好，别人一个小时可以完成100件的这个这个加工产品，可是他可能只能完成10件，好，就不知道他在干什么，一种代工的一个情况。那或者呢？他的这个流动性非常的高啊，可能做个一天，哎，他就走人的这样子，好，这对企业来讲都是非常的不方便哈。你不用笑哈，我很多朋友就跟我讲，他说那种不要说几年级的哈，他说这个来上了一天班之后，然后隔天就传一个 line 过来说，老板，我今天不太高兴，我不想来上班了啊，从此就不出现了这样啊，然后这种非常的多哈。好，所以这种当然也是一个不好的一个行为，所以如何？把你的工作热情激发出来，我们讲所谓的鼓舞啊，这就是我们讲激励的一个目的哈。因为你说你再怎么有热情，热情可以持续几分钟呢？你现在坐在这边，对不对？一边吃早餐，应该这个热量是很够的哈。但是当你这个热量过了以后哈，尤其听老师的声音哈，有人说老师的声音很像王菲哈，非常慵懒哈。好。听完了，现在撑个10分钟哈。你虽然今天觉得说我今天好想努力听了哈，可是老师的催眠声音还真的蛮好睡觉的哈。所以怎么样把你继续持续到3个小时以后呢？我说我是不是要一直不断的讲笑话给你听？好，我一直不断的要在中间，我们就要站起来高呼口号一下啊，激励大家这样子哈。所以这是人的行为，你说我再怎么样有热情，我的热情是没有办法一直持续下去的，所以某一段时间我都需要去做这件事情，鼓舞你一下，告诉你我们现在这样是对的，我们继续再努力下去，把这个行为的话呢，好的行为做出来。 好，那这是站在管理者的一个角度。对你自己来讲呢，对你自己来讲，当你被鼓舞起来，当你去做那一些企业认为的所谓的一个好的一个行为的时候，对你有什么意义？在鼓舞的过程里，在这个所谓的激励的过程里面，第一个，当然你会对你的工作觉得满意，好，就工作本身它就是一个有意义的事情。很多时候你会觉得你没有那样的热情，你没有那样的一个兴致，你其实不太想投入，因为工作本身对你就没有吸引力，所以你不是很想去做那件事情，你只是很勉强的坐在那里被要求去做一件你真的一点兴趣都没有的事情。可是当你真的被鼓舞的时候，好，你对工作本身你就会有兴趣，你真的就是愿意去投入。那什么样的原因让你觉得工作本身都很有趣呢？因为那个工作跟你想要的，跟你的需求是有关联的，所以当你在做那个工作的时候，它也满足到你的一个需求，所以很自然的就会带动什么士气，好，我们叫 morale， 就把你的士气给带出来，所以你一直都有很好的一个精神在那边做这件事情。好，因为你的工作，如果说你是做很 routine 的，尤其是我们讲说是一个作业员，在生产线上的一个作业员，他其实每天做的事情都一样。好，你不要说是作业员，你就是银行的柜台，银行柜台的这个服务人员的话，他每天的做的事情是什么？收存款，是不是？然后帮人家领钱，做这些事情。好，大家都做，大概他就是很 routine 的做这些工作，然后他就早上9点做到下午3点半。好，然后做完之后呢，就开始去这个去对账一下，看今天有没有做对了，然后 OK 的话，他才可以下班。
他就每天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好，所以如果他觉得说啊，我每天就是帮你领钱，帮你做什么，做这些事情很重复，这个又不是我很想做的。好，我觉得我是这个天上飞的龙，我今天被陷在这个浅滩里面朝虾戏的话，那当然是非常的难过。孩子觉得说我还有升迁的一个机会，所以他会觉得我今天只是在这边临时待着，我一直在等着那个可以飞龙在天的那个日子。好，那当然他会工作的是士气都没有了。好，所以怎么样让你的工作跟你想要的需求做结合，把这个士气把它激发出来。好，这是我们讲这个激励理论的话呢，好，最重要的一个目的。好，好，那在这个激励过程里面的话，好，在这个激励过程里面你有需要，对不对？如果我可以符合你的需要的话，我知道你需要什么的话，然后我就给你鼓，我就能够鼓舞你，然后我就可以把你指引到我想要的那样的一个结果。所以 motivation 这个 process 里面，第一个我要先知道你需要什么，什么东西对你才是有激励的效果。好，所以这是我们刚刚讲，在历史在传统的观点里面的话，我们强调的是什么东西是可以有影响的，什么东西才是真的具有这个可以去鼓舞你的这样效果的东西，是那是什么？每一个人你真正需要满足的是什么？然后在比较现代理论里面的话呢，我们就会比较强调的是 process 那个过程。好，我知道你希望的是这些东西，你要升官，你要发财，这就是对你有影响的。好，这是，但是我要透过什么样的管道把这个你想要的东西传递给你，让你真的可以把这个士气带出来，把我想要看到的一个好的结果可以带出来。好，所以在比较现代的观点，我们会强调是那个过程。好，强调那个过程。所以刚刚在这个目录页的话呢，大家可以看到，哈，是不是历史观点强调的是内容，到底是什么东西可以有这个激励的效果？然后在现代的观点，我们比较强调的是过程。比较强调的是过程。好，所以在历史观点里面，好，我们要介绍的内容里面，好，我们从最开始的，好，所以这个 Taylor 他的这个科学管理的概念开始出现，然后到霍桑研究，然后到马斯洛的这个需求层级，那到这个 Hertzberger 的他的两因子的理论，好，然后Greger 的这个 XY 理论，好，然后还有这个 Oach 大内先生的自理论，好，然后到这个 Skinner 的这个增强理论，它都比较偏向在这个所谓内容的一个部分。那也有人认为说增强理论应该不是在这个内容里面，它比较强调的是在结果论上面。好，所以也有人会把这个增强理论 reinforcement 的这个理论的话呢，把它另外独立出来。那在过程理论的话呢，我们强调过程里面有所谓的公平理论、有预期理论跟有目标设定的这三个理论。好，这是大致上我们在讲这个激励理论的时候，哈，主要的一些理论。哈，好，那我们就一一的进来看。哈，那这个科学理论呢，就是泰勒，哈，这个泰勒。事实上，从最开始我们在讲管理的时候，哈，大概我就有提到管理的一个发展，事实上它是比较从科学面来研究的，从自然科学上面来看的。哈，那当然因为当开始工业革命之后，可以开始大量生产，所以那时候重点就开始强调的就是说，我要提高生产力，所以重点都在那个怎么样子用机械化生产，怎么样把动力带进来，让我们可以大规模去生产，把成本降低，把这个产品做出来，强调的会是在那个阶段。所以这个都是我们讲所谓自然科学去管理，所以当时的管理学者他其实都是工程师，好，都是工程师，就我们还没有牵涉到人的这个部分。好，在早期的话是这样子，所以包括连泰勒的话，好，他也是一个工程师出身的，然后他的这些观察也都是在这个钢铁厂里面观察出来，就是他在工作的环境就这样，他就去观察，然后他就发觉，哈，这个soldier这个字呢，哈，你觉得是士兵对不对？好，如果你再去查的话呢，他就有代工，就是有点这个是这个。就是工作的时候有点是偷懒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他就觉得说，工人怎么有些时候他们就会把这个工作的速度放慢下来了，好，他们就把工作的这个速度放慢下来，
那他就仔细去了解，哎，为什么他们会把这个速度放慢下来？因为他们觉得说，我如果把今天这个工作都做完的话呢，那我没有工作，我是不是就会失业了？所以大家就不要很快的把事情做完，就慢慢做这样子哈。所以他觉得说，其实大家会很害怕说，是不是事情太快做完就会没工作？不会这样，现在不会有人这样想了吧？事情做完就没事做了，老板一定会给你事情做的，对不对？不用担心哈。但是他那时候观察到，那时候的劳工或许因为工作的机会不是很多，所以这些劳工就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哈。那他就觉得说啊，在这个观察的过程里面，他就觉得说，哎，一个人如果从头到尾把个事情做完，事实上的话呢，他的这个效率是比较低的哈。所以他就提出了这个啊专业分工的一个想法哈。所以他就把工作把它细割，把它细割，然后呢，就把一部分的工作的话呢，就把它分出来，好，就把它分出来给这个不同的人来做这样子哈。所以这个专业分工的话呢，在我们讲在我们的这个生产里面的话呢，但大量生产的时候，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点哈。它确实是可以，因为专业，所以我可以把我自己分内的工作做得非常的好哈。但是它会出现的问题是什么？就无聊嘛，对，你一直重复，因为你把一个很大的事情你就把它切割变成是一个小事情的话，那你就一直在做那件很小的事情，当然你就会觉得无聊啊。所以这个是专业分工互相啊矛盾的一个地方。那所以他就提出一个想法啊，他就提出一个想法出来，叫做这个piece rate system， 论件计酬啊，就计件工资的这样的一个制度。但是计件制是这个计件工资制的话呢，前提是每一个人要先做完一定的量，好，今天你做这个量，你今天每个人要先做，每个人先做50份，超过50份之后，这个工资就会增加，好，就是超过50份以后就会增加，所以专业分工，好，我就是缝扣子，好，在这个工厂里面做衣服，我就是缝扣子，我就一直缝，一直缝，那我缝到某一个程度之后，我是不是开始觉得很无聊？如果说不管我做几件，然后我的薪水都一样的话呢？那我前面几件我精神好的时候缝得很快，缝得很好，后面的话呢，一方面你怕什么？太快做完了没有工作，那今天提早回家是不是，哎，主管会觉得说你是不是偷懒，你这么快就把事情做完了，是你偷懒的关系吗？你可能不太适合啊，你做的事情做太快了，哎，可能是偷懒，或者是这中间的话呢有很多是做不好的，好，那所以他建立这样的一个制度，哎，今天我只要缝50件，50件之后呢，我每多缝一件，如果说前面的每一件的工资是1块钱，我超过50件以后，每多缝一件的话呢，是1.1元、1.2元，我是不是就会更努力？后面的这个50件、51件开始，我多缝一件，我就多0.5元的话，那个激励的效果就会产生出来，哈，所以他开始观察到钱是不是很有效率，激励的效果是很好的。好，因为这个所谓的这个计件工资制的话呢，你还是要先做完一部分，好，大家都有做这一个部分，那后面的话呢就变成是看你自己，你要不要去多做的话呢，那你的这个工资的话呢就会增加很多，而且它是增加，不是说超过之后啊你多做几件就是多多少钱而已，而是那个工资是会增加，因为你有可能说哦，我为了超过50件，那我要多做，我就工资增加，我就会有比较多的总收入，那我后面就开始随便乱缝扣子这样子，不是，而是说我后面都增加的，我的工资会相对是提高的，那所以我还是一样，我会更认真的把事情做好。好，所以我们看到科学管理这上面他提出来的是开始要去可以做什么，钱是很有诱因的，好，薪资是很有诱因的。好，那这个货商研究的话呢，就是 Hawthorne 哈，那他是在这个Western Electronics， 他在这个在 Hawthorne 这个地方的工厂哈，那这个工厂是在芝加哥的这个郊区了哈，但是他很长的时间做研究哈，1927到1932年，他一样用观察的一个方式哈，所以我们叫这个 Hawthorne 哈，是指那个厂哈所在的那个厂的一个位置哈，它不是那个执行的人哈，是那个观察的那个工厂的一个地方哈，所以他就观察这个工厂哈。那他观察的时候呢，他最主要他想要观察是什么？工作环境对劳工的生产率有没有影响？这只是他当时的目的哈。好，那有没有影响呢？譬如说，我现在把灯关掉，
我现在把灯关掉，你会比较聚精会神的看投影片呢，还是你就趁机打个小盹？然后我再把灯打开，灯突然亮了，你会眼睛突然被吓醒，是不是？然后精神就突然又变好了，是吗？好，所以这个灯的开关会不会对你有影响？你觉得什么时候？好，这个对工人来讲的时候，什么时候生产力会比较高？灯亮的时候比较高，灯暗的时候比较不高。那、我们要不要关灯试一下？好，那当然好。你看大家的直觉一定觉得说，哎，灯亮的时候，灯亮的时候可能大家生产力比较高。就他去做实验的结果呢，关灯的时候，关灯的时候大家生产力也高，灯打开的时候那个生产力也高。好，那他证明一件事情是什么？工作环境对生产力确实是有影响的。好，但是为什么这个灯亮也生产力高，灯不亮生产力也高呢？所以我们就叫货商效应。为什么？因为你知道有人在看你。好，所以他在做这个 study 的时候，他就因为他一直在旁边观察这些劳工嘛，好，所以这些劳工知道说，哦，有人在观察我，所以灯打开的时候我也要认真工作，灯关的时候他还是在那边看，所以我还是要认真做。好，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叫做货商的一个效应。好，那他得出来的一个结论呢，我们刚刚在科学管理这边得到的一个结论说，薪资是蛮重要的一个诱因，对吧？然后在这个货商研究我们得出来的是，人是跟环境是有互动的，人跟环境是有互动的，哈，所以环境会影响人，人一样呢，它本身就会去影响它的生产力。环境影响人，人呢，它本身就会去影响这个生产力，哈。所以这是货商研究的话呢，它很重要的结论，哈。好，那马斯洛的需求理论呢？好，马斯洛他最主要他讲说人有这个五种的一个需求，哈，可是他说这个需求是层级。Hierarchy 啊，怎么叫层级呢？就是它的位阶是不一样的，它的位阶是不一样啊。所以位阶不一样的意思说，你一定要先满足最基本的需求之后，你才会去追求更高的一个层级啊。所以为什么我们会说需求层级 Hierarchy of needs 啊？它是有这个有阶段性，所以你要先满足你最基本的需求之后，你才会。去追求比较高的一个层级。这五个层级是什么？第一个是生理需求，就我们最基本的，你要吃啊，你的食衣住行，好，这个就是我们最基本的一个生理需求。所以你要吃饱之后，你才会去追求下一个层级。下一个层级是安全，就你要觉得很 secure 这样子，很 safe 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比如说一个稳定的工作，好，或者是说，我们的这个环境的话呢，这个治安是非常好，给你觉得很安全，好，这是第二个一个层级，所以它相对已经有点比较抽象了，哈，在生理需求的话，你可以看到它是比较物质的，哈，到安全需求的时候，你已经要求的是一个比较抽象的一个东西了。社会需求呢，我们常常讲说人是社会的动物，对不对？为什么叫社会？因为人都需要朋友。你需要朋友，所以我刚刚在说，在企业里面，为什么我们会很在意说不需要员工有什么反社会的行为，不希望他们有暴力的行为，不希望他们是什么很孤独的，哈。那多数基本上我们都需要人是要有互动的，是要有人际关系的，哈。所以在社会需求里面，这个工作你能不能持续待下去，就是你跟你的同僚的关系相处的好不好，你跟你的直属长官的一个相处好不好，好，这个都会去影响到你愿不在这个环境继续工作下去。好，这是我们叫做社会需求，你有没有很好的人际网络，好，开始在工作的一个环境里面的话呢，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人际关系的出现。再来第四个需求呢，就是要被尊重，哈 ，esteem 的这个啊 ，esteem 尊重的这样子的一个需求，就说你的所有的表现有没有被肯定的，好，你的这些表现，你的好的表现有没有被肯定？这些肯定的话呢，还包括比较实质的，是不是有公开表扬你？是不是有帮你？因为你的这个好的表现呢，帮你做了升迁，帮你做了加薪这样的一个动作，好，这个就是所谓尊重的一个部分。你开始，如果说，你平常你像我们刚刚讲说，我们最近看到有很多的司机不是有很多的杰出表现嘛？那这个新闻上有报道之后，公司有没有对你做一些表扬？
啊，他有没有帮你记功啊，他有没有帮你加奖啊，年终的这个啊绩效奖金会不会加一些啊，是不是像这样子啊。当然他原来的目的并不是为求这样的一个效果，可是当他在做这些行为的时候有被人家肯定的话呢，这就是一个尊重需求的一个呈现啊。好，所以当你前面三个社会需求满足以后，你就会开始来追求，我希望有这样子，我开始希望我能够被这样的一个肯定。但最后呢，当你这个升迁已经升到不能够再升，薪水加到不能够再加的时候，你想要什么？我们讲最后一个就是自我实现的一个这样的一个需求了。好，当你的薪水，当你到了这个最高的一个层级了哈，那这时候你想要什么？你就希望飞上天空，对不对？好，像那个长荣的小王子是不是？好，他当了长荣的董事长之后呢，他也掌管这么大一个公司，他经营得非常好。好，这时候他最想要做的是什么？没有哪一个航空公司的董事长自己在开飞机的。好，但是他很得意的是，所有航空公司里面董事长会开飞机的就只有他。好，所以你还记得那一次，当他被人家这个摘掉职务的时候呢，他正好呢驾着飞机飞到新加坡去。好，他就开着自己这个开着那架飞机飞到新加坡去。好，所以当他被职务被摘下来的时候呢，他就没有资格再把飞机开回来了。好，所以他只好坐飞机回来这样。所以他的自我实现在哪里？我就是会开飞机。好，那你很难想象对不对，一个公司的董事长自己在驾飞机。所以哪一天你坐长荣飞机，他现在不会了啦。好，但是他现在自己，好，昨天新闻讲说他要这个王子复仇记，好，他自己要再成立一个叫星宇航空的，自己要做这样的一个航空公司。好，这因为他的梦想还是就是能够飞上天，所以他有他自己的一个航空公司。好，所以搞不好以后你有机会搭到这家航空公司，然后机长广播的时候他告诉你，好，我是张国伟，好，我就是这家公司的老板的时候，你大概也会觉得蛮兴奋的，跟他一样兴奋，好，坐到这个董事长自己开的一个飞机。好，所以这时候就变成是一种自我实现的一个情况。好，所以这个理论的话，我想他把人的一个需求分为这五大类，从最基本最原始的一个需求到那种最高最形而上的这样的一个需求的话，基本上我想大家都没有太大的一个争议，这五种分类没有争议。但是一个比较大的争议就是说，我一定要先吃饱了之后我才会去追求自我实现吗？我才会去追求尊重实现吗？我一定要在一个一个层级的满足之后我才会往上追吗？还是其实我是可以同时追求的？哈，就在讲这个理论的时候，我们常常都会开玩笑啊，你要是看到这个路边的这个乞讨者的话呢，啊，如果你真的想要帮助他，那你要给他一点钱的时候，你是不是也要很有礼貌的把钱放在他的那个，不管他是碗工啊，不管他是纸杯啊，你是不是，如果你真的是想帮助他，而不是这种施舍的一个心态的话，你是不是应该要很客气的把这个钱放到他的那个工具里面去？因为他也需要尊重，不是吗？对不对？好，所以你不要以为说他祈求他是一个 beggar， 然后他就没有自尊，他当然还是有自尊的。好啊，不过但讲回来，如果说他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的话，是因为他过于懒惰，他不想去工作的话，当然你就不值得去尊重他。可是，比如说他如果是一个生长，他如果是其他的一个原因的话，那某种程度上他是不是应该还是有一个自尊？哈，那我记得我看到这个台湾不是一个糖奖吗？丹麦有那个什么诺贝尔奖，是不是？啊，那个银眼良他就提供了一个糖奖啊，那糖奖里面有一个法式类的一个奖项，那得奖的今年得奖的是一个人权相关的这样子的一个，好像是一个律师，一个女生啊。哈，那他当时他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他去查卢安达。哈，卢安达曾经在非洲这个国家，他们曾经发生两个种族之间的话那种血洗啊，就是这个种族呢去把另外一个种族去把它整个就是把他们灭掉灭族的这样的一个行为。好，所以卢安达曾经有这样的一个内乱，哈，这样子的一个很动荡的一个情况，那他就被指派呢要去做这个调查，然后他就把这些当时下令要去灭族的这些人的话呢，哈，他去审判这些人。
那他的一个想法，这些人确实是有罪，可是你可不可以去寻求他们？你可不可以在你是不是同样的在这个监狱里面的话，你是不是还是应该要给他们最基本的人的一个需求的一个满足？好，就毕竟他还是人，他做了不应该做的事情，可是我们是用这个不做错的这个事情要来惩罚他。但是作为一个人，你该有的基本的尊严，你是不是该还是有？好，所以这也是我们在讲战争的时候，对战俘是不可以去虐待战俘的。好，不管这个战俘他当时曾经杀了多少人，你都不能够去虐待这个战俘。好，这是同样的一个观点，这是我们对人，好，就是说再怎么样怎么坏的一个人的话呢，他的这个基本的一个尊重，好，我们讲这个所谓的一个尊重的话，所以他是一个罪大恶极的人。可是他罪大的恶极，他应该用什么？他应该用法律来审判他，而不是用我们个人的价值来判断他。好，我觉得这个是好，我们从这个需求层级的这个理论上面哈，这五种需求里面，作为一个人，这种需求我们都应该要去尊重他们。好，我觉得这是从这个理论的话呢，好，我衍生出来跟大家来分享的。所以当一个人在法律上，我们会讲说啊，法律之前人人平等。好，所以可以套用你统计学上假设检定，假设检定说什么？我们说虚无假设为真，你拒绝他的话，那是第一型错误。所以我们都是在犯第一型错误的情况之下，我们来推翻虚无假设，对不对？好，所以你要举证，你要足够的证据证明说那个虚无假设不为真。这是，所以在法律上一样的一个想法。所以在法律之前，你没有找到证据证明他有罪之前，所以我们做 无罪推论。你找不到证据，你就不能说他是有罪。好，所以你不能够说，哎，我们就从我们的价值观，这个人真的罪大恶极，他做什么做什么事情。你要找到足够合理的一个证据，找到能够去惩罚他的一个条文的话呢，你要用这样子，不然你不是一样，就是跟他一样吗？以暴制暴吗？你也没有比他还要好到哪里去。哈，好，这是不要忘记，永远不要忘记，对人都是要有一个尊重，好，都要尊重。那当然，你更要去肯定的，你会觉得我有自我实现的一个需求，那其他人会不会有？其他人也是会有的，好，要去尊重人家的这样子的一个需求。好，那这个需求层级的话，最重要的问题就我刚刚讲，不是说我下面最基本满足以后，我才会追求上层的需求。事实上，很多的需求它可能是同时存在的，哈。好，那这个两因子理论的话呢，它提出来两因子是哪两因子？第一种叫做 maintain 或者叫 hygiene 的 factor， 哈，中文把它翻成就是 hygiene 是保健呐，哈。在英文翻在这个中文翻译上叫保健，好，所以可以叫保健是维持。那另外一个就是 motivation 的 factor， 这是两种。好，所以两因子讲的是一个叫做 hygiene 的 factor， 一个叫 motivation 的 factor。 那 hygiene 的 factor 讲的是什么？它只是让你觉得让你避免不满意而已，它并没有激励的效果。好，它并没有激励的一个效果。好，譬如说工作环境改善啊，这个管理的一个方式啊，或者薪资，这些都是属于保健的一个因子。好，让你的薪水是合理的，工作环境是安全的，你只是对工作不会觉得不满意而已，它并不会让你更想往前走，它没有激励的效果。而有激励效果的话呢，譬如说我公开称赞你，你做得非常的好，我给你更多的责任，好，我给你升迁，或者这个工作本身很有挑战性，我把工作内容的话呢，我把它更加的丰富，好，你可以做更多的一个事情，这样子哈。你原来在那边摄影而已，现在的话呢，好，你可以摄影，还可以自己配音，还可以自己做很多剪接哈，可以把老师的镜头剪掉哈。像这样子的话呢，这工作本身它就是一个很有激励效果，它就是一个激励的一个因子哈。好，这是课本的这个哈画图出来，你可以看到哈。所以这个hygiene的这个 factor 只是。当这些项目满足的时候，它只是让你不会不满意而已，真的会让你觉得满意，真的让你会继续更加的有这个往前冲的一个效果的话呢，是 motivation 的这些 factor 哈。所以 hygiene 这样是，哎，管理啊，主管对你的态度啦，工作环境啊，哈，
公司里面人际相处的一个关系，薪水啦，工作的稳定性啊，好像这些我们也有时候讲说它是比较外在的，它是比较外在的，都是外面给你的。好，那 motivation 的 factor 呢，比如说成就感，你被肯定啊，你更多的责任啊，你升迁啊，你有更多的成长。好，我们讲这个成长当然就包括你的这个心灵上的成长，你的专业知识上面的一个成长，好，这些的话呢，或者工作本身，这些其实是比较内化的，比较是内在的因素，也就是比较抽象，相对比较抽象，而是你自己的比较感受的那个部分，这些的话呢，才是真正所谓 motivation 的一个 factor， 好，这些才是。所以这个两个因子的，好，两个因子的这个理论的话呢，好，不是所有的东西都是有激励效果。不是所有的因素，就我们前面讲的那个所谓的需求层级的那一些，那五大类里面，这五大类里面跟这个两因子的理论来看的话呢，前面生理需求、安全需求都还算是什么？它比较是在所谓的黑菌保健的因子上面，对不对？好，那所谓的尊重或者自我实现的话呢，它才会是真的是比较是 motivation 的这个 factor。 好，前面这三项的话呢，可能都还算是在比较黑菌的这个 factor 里面。好，所以真的要能够激励员工的是什么？比较多的公开的表扬，好，在对你工作上的肯定，像这些的话呢才是。好， XY 理论这两个是就是并存的哈，就是这两个在讲的时候，这两个理论是并存，不能讲超，不能超过范围。好，基本上就是说，这是主管对他的这个员工的一个看法。好，那秉持 X 理论的人呢，他就会觉得说，他的员工呢，啊，工作态度是不喜欢工作啊，然后要。就是他最主要他是不喜欢工作，然后觉得这个人就是很懒啊，好，人性本恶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所以你认为员工是这样子，当然你在你的管理上面你就会是比较高压统治这样的一个方式。但是如果你觉得说员工呢，你是采歪理论，就是说员工其实他们是很喜欢工作的，他们是很投入的哈，所以我当然不需要给他太多的这些管理哈，然后基本上呢他们应该是可以发展得很好哈。所以这两个理论基本上是你对员工的看法。你觉得员工，你说我是支持 X 理论，好，那就是我对员工，我就是觉得他们就是不爱工作，他们就是喜欢偷懒，他们不爱负责任，好，所以我就要怎么样怎么样子因应下来，我就会相对的我会采取比较高压的一个做法。是我如果觉得员工呢都是非常的好，非常自动自主自发的话呢，当然我就不需要花那么多的一个心力，好，我就可以比较授权给他们，我可以比较交代他们更复杂的这个工作这样子。好，所以你怎么样子在看待你的员工，这是这两个理论哈，这个 X 跟 Y 理论的话呢，就看你怎么样来看待员工。那这两个理论之外呢，这个日本的这个学者哈，这个大内先生呢哈，他就去比较，因为 XY 理论当然是从美国的这个企业里面得来的一个结论，那所以他就从日本人的这个企业里面的话呢，他就去做比较哈。他说日本的这个企业里面的话呢，哈，他们有这些特色啊，这个比如说啊，日本过去的这些商社哈，他们大概都是终身制的这样的一个情况，然后他们集体决策啊哈，然后大家一起来负责任哈。那虽然升迁很慢，但是他因为是终身在这个地方工作哈，所以他们其实忠诚度是非常高的哈，所以那当然在这个工作环境里面非常长的一个时间，他大概每个部门他都会经历过哈，所以这是他从日本的经验里面发现出来的。然后另外一边的话呢，他就从美国的这个经验去做一个对照，所以他就提出来哈，他建议就是说美国的优点跟日本的一个优点把它整合在一起，他就提出了一个所谓的 Z 理论这样的一个概念哈，就是怎么样去激励这个员工呢，要怎么样去激励员工。对美国企业来讲，事实上没有所谓的这种所谓 tenure 这样的概念哈，长聘这样的一个概念哈，他基本上公司的外在环境改变的时候，那我们当然就可以随时去做啊，就是可以这个 lay off 这个员工这样，好，不像日本企业他们大家总是好吧，那我们薪水降一下，大家还是把它撑过去。好，日本企业有这样的一个精神。那或者是你既然投到这个投到公司里面来的话呢，哎，就誓死效忠，是不是就这边蛮在蛮在一样哈？
好，变成这个公就以这个公司为家哈，就变成愿意全力的去投入。所以他综合之后呢，他就提出来，就说应该要像什么，如果有这样子长期的这个聘雇关系，是不是员工会比较有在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所谓的那个安全的那个需求上面，好，这个员工他是会觉得比较得到满足的哈。然后再来，是不是可以让员工呢有比较集体参与的这样的一个精神？但是在美国企业里面的那种这种这个，比如说他们要各自负责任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有没有？好 ，individual responsibility 这样的一个概念的话呢，是不是也可以把它引进来哈？然后，所以这边的话呢，做一些综合，好，做一些综合之后，他就提出来这样的一个理论。最重要的，他是把日本的那一种，好，全身投入在这个企业里面那个精神，把它引到美国企业里面来。好，他觉得就是说，你的工作是非常的安定的话，是不是你会觉得比较愿意去投入，你会比较忠心？好，那美国企业可能最大的一个问题呢，就是企业是没有什么保障的，搞不好就是三年一聘，哈，两年一聘这样子就过去了。好，就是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做切入，哈，所以 Z 理论比较是融入了日本的这个企业的一个精神在里面，哈，但是每一个企业文化多多少少跟他当地的文化、国家的这个国情是有关系的，所以日本他可能可以做得到，可是对美国来讲的话呢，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哦，他可能就是没有那么没有办法去接受这一套的一个方式哈。所以其实对这个 Z 理论来讲的话呢哈，就是我们讲了 XY 嘛哈，好像 Z 大家就自然的就会问，哎，有 XY 那到底有没有 Z？ 好，所以 Z 呢就是这样子就会被蹦出来哈，大家就会讲到这样。但是他基本上呢，他是希望把日本的这个企业文化的话呢，跟美国啊做一个这个统整这样的一个建议哈。好，那这个增强理论哈，刚刚我有稍微带到，就是说增强理论，有些人觉得说它其实不太是内容的部分。好，你刚刚看，我们从这个从科学管理的这个部分，我们讲到，哎，薪资是很重要的一个诱因哈。然后我们从这个需求的层级理论上面来看的话呢，你看还有跟这个两因子的这个理论来看，因为我们都有一些基本的需求，不管是内在外在哈，不管是最基本的生理需求，或者是比较这个形而上的这样子你要被认可的这样的一个需求的话呢哈，大概都很强调的是这个内容的一个部分哈。甚至到 XY 理论的话呢，基本上我们虽然把员工呢做这样的一个分类，说你的这个员工就是你不是很认真啊，好，你本来就不太想工作啊，或者你想工作，那所以我会根据说你本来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人格特质的话呢，所以我会根据说你的这个人格特质的话呢，来提供好可以去引导你的东西哈，都比较是从内容面来看。那增强理论的话呢，它其实是比较从结果论来讲哈，比较从结果论来讲，就你做出来的这些行为，那我觉得是好的行为，那我是不是就要鼓励你，让你持续去做这些好行为？那如果你做的是不好的行为呢，我是不是就应该惩罚你？我就惩罚你，打你一下，你是不是就记得下次不要犯错？好，这是从小妈妈一定第一个告诉你的是 no， 你第一个会说的是都是 no， 对不对？不要不要不要啊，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都是这样学会的哈。说的错误行为的话呢，就应该被惩罚，所以它比较是从结果上面来看，好，它就比较不是那个内容上面哈。所以这是有学者他们在分类上面的话呢，就把增强特别拿出来，因为它比较强调的是那个结果，而不是那个内容的部分哈。好，你可以做这样的一个注明。好，那这个增强呢，这个跟人的学习是有关系的哈。人的学习的话呢，我们讲学习就是可以改变行为的这个过程就叫学习哈。就比如说这个人出生的时候就会吃东西嘛，是不是哈？可是我们会告诉你说，比较有教养的人应该坐在什么桌子旁边吃东西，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刚刚看到韩国人呢，这个用锅盖在吃泡面的时候就觉得好惊讶哈，不是吗？我们不是应该坐在桌子，然后把泡面应该盛起来，然后用在这个碗里面这样吃吗？哈，可是韩国人说，哎，应该用锅盖来吃，这样才好吃哈。好，这是他们的文化。那所以你怎么样子开始学习说，哦，我一定要坐在餐桌上吃饭，然后甚至后来我们就开始学习，你要拿筷子，对不对？
好，你要用筷子，你要用什么，好，你不可以再用手来拿。那可是用手拿呢，这是人最本能最开始人的一个行为。好，所以学习的过程里面的话呢，哎，你父母就开始教你拿筷子，好，而且还要一定要用什么，用手拿，对不对？左手拿的话呢还会被打哈，说不可以哈，一定要用右手拿，因为我们大家都是习惯用右手。好，所以就这样子强害了很多人哈，那种这个应该是右脑比较发达左脑比较发达的人哈，就这样子就被这个哈就被牺牲掉了哈，因为这样的习惯。好，所以这个理论基本上是从人类学习的这个角度上面来衍生出来的一个理论，所以人是会学习的哈。从学习，可是学习的话呢，这个学习的过程必须要搭配的是有奖励跟惩罚，你才会记住，你才会记住说哪一些是好的行为，哪一些是不好的行为，你才会持续的，好，持续去做那些我们讲企业所需要的这些好行为。那这个这些这个增强的方式呢，我们有讲所谓的 positive 的，好，正面的这样的一个增强，那就是满足你的需要。好，你想要什么奖励，那你做出来的时候就给你这样的一个正向的一个奖励。那 negative 的 reinforcement 这个负面的一个增强呢，就是消除你不想要的，好，就你不想要的一个要求的话呢，我就把它消除掉，这就是比较消极的这个增强的一个方式。 punish 呢是你不想要的，我就给你不想要的。然后 extinction 的话呢，哈，也可以说是就是撤销，哈，取消你想要的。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程度上的一个不一样哈。比如说 positive 的话，那你今天你表现得很好，哎，这个我们训练你看过训练那个海豚吧，是不是他只要做出一个跳的动作，他一定会得到一个鱼，是不是他就会得到，好，就给他一个鱼。但是他没有做到的时候呢，给他惩罚，他不想要什么，他不想要的东西就不要，基本上只是消除他不想要的。好，举个例来说，不想要考试，所以我们就不要考，对不对？好，今天全班表现很好，所以我们今天就不考试了，因为大家就不想考试，好，所以我们就不考试，是不是？好，然后如果是 positive 的话呢，大家全部加五分，是不是？因为你都想要分数，好，所以 positive 通通加你五分。 punish 呢，给你不想要的，你不想考试，好了，我们今天就抽考一下，是不是 ？punish 你大家一下，好。然后撤销呢？取消你想要的，你想要什么？好，我告诉你们，这学期你们通通不会拿 A 加，那你们就从此不要再努力了，是不是？好，因为你不会有 A 加了，哈。所以这个撤销的话呢，啊，有的例子他是讲说啊，比如说你本来有奖学金，是不是啊？奖学金每个月有给你多少钱？那我现在就不给你奖学金了，我就把你的奖学金给中断下来。好，像这样子的话，啊，你原来有的东西，你原来有的东西，我现在把你拿掉了，原来这样的一个特权你现在没有了，这就是一个所谓撤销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哈，比如说这个啊，徐浩庭每次都可以问问题，从今以后就他不可以再问问题了。好，他的特权已经没有了，或者他可以坐第一排，他从此不可以再坐第一排了，他的特权从此就没有，好，就是撤销。所以基本上对他来讲，你是撤销，应该说是非常没有颜面的一个事情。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这个这些增强的这些方式的话呢，哈，从正面一直到什么，到最负面，到最负面。好，我们说撤销的那个时候，应该基本上已经是跟你的所谓的这个尊重的一个需求是做连结。好，你想要的那个连最基本的尊重大概都不帮你保留了。好，所以 punish 的时候可能还好，是不是？好，可能被惩罚是大家都有的一个经验。好，可是当你被撤销，那个是你本来可能你本来享有的那个特权，好，你也很喜欢的那样子的一个需求的话呢，完全都没有了。好，好，但是我们在讲增强的时候，很重要的是什么时候我该给你肯定，该给你鼓励，我什么时候该惩罚你，是不是应该在那个当下？好，我应该在那个当下，这样你才会特别记得。好，所以如果你现在表现得非常好，但是我就没有现在来说你，我可能过了一阵子之后我再来说你好的时候呢，可能大家都忘记了，那种当时候那个你很期待的那个想要呢，其实你真的没有得到满足。好，所以它的时效性是很重要，你该在什么时候去给。好，然后再就是频率， 我需不需要每天都要称赞你一下？好，从上课，每次我上课都进来的时候，一开始就要称赞你。好，一直到下课的话，好，我就要定期的这样，每隔十分钟就称赞你一次，要这样子吗？好，所以这个频率应该要怎么样的频繁？好，这个增强理论的话呢，就在这个地方，我应该怎么样子呢？是要定期的呢，还是说呢？好，我会在某一个阶段，
啊，就是某一个阶，在某些时候，我就特别去强调一下，就大家士气非常非常不好的时候，好，那是特别要在这个时候呢，再给大家增强，哈。好，所以我蛮喜欢这个理论的哈。那我也常喜欢就用这个理论，或许在回想你过去学习的过程里面，你都一直没有得到肯定，对不对？好，如果没有的话，我今天就给你肯定一下哈。你今天能够坐在这边的话呢，应该你还是有经过一些跟人家相对来讲，你还是有些付出的哈。那如果过去没有人认可你的话，那我今天认可你哈。那这个得到什么效果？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比马龙的一个效应哈，就你可能其实不是非常的好，可是老师一天到晚就跟你讲，哎，你真的好棒哦，哈，这个陈志宇你真的非常的棒，今天没有戴头巾来哈。好，所以我就天天这样子公开的称赞说，哎，你今天我又看到陈志宇今天这个非常的认真哈，他今天很早就来上课了，今天没迟到，是不是？好，我经常又这样子来讲的话呢，你是不是就会觉得什么？你得到一个，你会得到一个自信，老师都有看到我，不要忘记刚刚一个霍桑效应，对不对？我就是天天都在看你，哈，我天天在看你，那你会不会特别要努力一下？哈，那这个比马龙效应就是我称赞你，我经常称赞你，是虽然就是说你可能只做到80分，但是我每次都跟你讲到90分，会不会把你的这个自信跟自尊把你激发出来？好，所以你的学习的效果的话就会更好。好，这就是比马龙的一个效应，哈。那所以这是我们在讲增强理论，它其实很正面的一个部分。其实谁都喜欢被称赞，不是吗？好，其实所有的小朋友他其实都喜欢被称赞的哈，从小。那你小时候有没有当过班长？有吗？有没有？你有没有很希望当班长？不会。其实可能有，没有。真的没有，前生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没有？你从来不想当班长，麻烦啊！所以你是那个 X 理论，不太想负责任。不是啊，如果可以当，例如要工地之类的，要什么？哦，又不一定要当班长，大概知道你的意思哈。好，对，在我们那个年纪当班长的人，他们都是要这个成绩最好的哈，然后这个跟老师关系也特别好的同学哈，我们也不用选，那时候没有民主哈，就是老师指定就好了这样子哈。那我刚刚要讲的说，其实你说不要班长，你当风气股长也可以是吗？对啊。所以你觉得说有一个职位对你来讲还是蛮不错的，当风气也不错，是不是可以管一管像班上的这个？那个对啊，所以你会觉得说有一个职位还是不错的，好，给你一点责任，给你一点这个authority 这样子，你还是会想要。好，我想讲的应该是这样，不一定当班长，而是你多多少少可以给一点 authority 哈。这也是我常常觉得说，哎，是不是小学老师在过去的这个同学的这种这个选举干部选举上面的话呢，会太偏重于成绩而忽略了某些同学。事实上他虽然成绩不好，但是他是有管理能力的。有一些人虽然很会成绩念得很好，但是他不见得有管理能力，这两个其实是不太一样的事情哈。所以我们把它做这样的一个连结的话呢，其实不是非常的好。好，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去修教育学程，你将来有没有机会去当老师哈，那你可以把这套理论把它用上来。你可以发现人多多少少，你回想你自己，其实你也都希望被老师看到，对不对？你也希望老师可以授权给你，给你一些责任，给你一些这个给你一些这个授权哈。所以人都会是一样的，不管说就是你的表现不是只有在成绩这一块，你是多方面的，人都是多元的哈。所以不要吝啬去称赞，不要吝啬去称赞哈。所以每次你们都觉得说我给的成绩都好像很腐烂，对不对？好，每次都是给5分哈。啊，对啊，我觉得我还蛮滥情的哈。但是为什么我会很滥情？因为我每次想，我都可以想象到你们在那边讨论哈。我们是完全看到你们在讨论的过程里面，事实上你们在讨论的过程的那个精神，绝对比我在上课的时候精神好太多了哈。你们彼此讲的笑话，就绝对比老师在讲的笑，你们笑的那种哈，这个花枝颤抖的样子呢，绝对比老师讲笑话的时候呢更加的高兴哈。所以每次看到想到这一幕的时候，我都不忍心给你们太低的成绩哈。那
这个真的是给的比较不好的成绩的话呢，是真的你相对来讲我会觉得说你不太用心的时候，我才会给你比较不好的成绩哈。因为我相信每一个人你都有一定程度的一个付出，只是说你有没有把它完全呈现在这个作业上面。好，我基本上我是这个歪理论的人哈，所以我是从正面来看你们的哈。好，所以那个成绩某种程度上呢，哎，也是我对你们的一个肯定哈。记住这个增强理论，记住这个增强理论哈。将来你有机会当主管，你甚至最简单的，你回到家里面去的话，你将来可能都有你自己的一个家庭，你对你的小孩子的一个养育，不要吝啬哈，不要吝啬给他们正面的这样子的一个增强哈。但是你永远要记得，这个正面的一个增强呢，你一定要赏罚分明哈。当做错事的时候，你该给惩罚，你就需要给惩罚。如果你没有把这个理清楚的话，好，即使他做错事你来说啊，没关系啊，下次改进就好了哈，这样轻描淡写带过去的话，其实小孩子是不见得学到的。好，所以错误的行为，错误的行为该给他惩罚你还是要好。可是在平常呢，虽然是一点点的，虽然只是一点点的好表现，你都还是可以给他什么，给他一些称赞，给他一些赞美。好，因为我们会达到什么比马龙的效应。好，不要忘记这个比马龙的效应。好，那接下来前面这我们讲的大概都是在内容的部分，接下来我们讲的是比较是过程哈，比较是过程的一个部分。好，那我们讲三个理论，第一个是讲公平理论。每一个人是不是都会觉得在我在过程里面，我提出了我投入我的时间，投入我的努力，我把我的这些专长我都投在里面的话，那我是不是应该就有产出，我的产出会是什么，有看到结果，对不对？那我应该得到适当的回馈，我应该得到升迁，我应该被认可，我应该被公开表扬，我的薪水应该被增加。好，这是公平理论最简单的说法。所有的投入，你是不是都觉得我今天做所有的努力，我都应该要得到，应该 reward， 应该都要有一些回馈的。好，这是公平理论。只是呢，什么样子你会觉得公平？我觉得我的时间投入比较多，所以我当然的产出比较多，所以我应该 reward 比较大，对不对？你又觉得我是做最好的，对吧？好，你一定是这样觉得，所以大家永远觉得不公平，不是吗？对吧？好，你都觉得老师好不公平的，啊，好，我写的那么好，老师才给我四分，好，然后徐浩庭才写两行而已，老师就给他五分，有没有？每次都这种感觉，是不是？好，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你就觉得不公平？大家一定觉得不公平，那你为什么觉得不公平？我付出比人家多，为什么我的这个 output 比人家少？是不是？你大家都是这样觉得哈。所以当你的员工觉得不公平的时候，他会有什么样的反应？他可能会改变你自己的付出。我觉得我过去付出太多 ，reward 是这样子而已。所以同样的 reward， 我以后不要再付出这么多了，所以改变我的付出。第二种呢，可能是什么？好吧，以后我不要跟许浩庭比了，对不对？以后我跟陈志宇比就好了。然后改变我比较的一个对象，参考的一个对象，那这样子可能会让我的这个心理过得比较好一点哈。最激烈的是什么？大不了不要干了嘛，是不是哈？是我在这么公司里面付出这么多，努力这么多，然后结果就是这样子。好，那我就 drop 这个课，我不要再修雷老师的课，我去修别的老师的课，是不是？好，那可能我就会相对是比较公平的。好，这是公平理论，大家的心理都一样，不是吗？好，在一个团体里面，你绝对会觉得说，我就是有投入，我就应该要有这个 reward 产生。可是这个 reward 一定要什么？我投入一分，我就应该要收一分。别人投入一分，他当然应该是收一分。可是我永远觉得呢，他只投0.5分，可是他跟我一样拿一分，我永远觉得不公平。好，所以不公平的行为就会这样子，会造成我们整个工作环境的一个。工作环境里面的这个不和谐的一个情况，所以当有不公平的情况出现的时候，这才是问题所在。你要去把这个员工觉得不公平的这个现象呢，把它扭转回来。好，你要把它扭转回来。那你怎么样把它扭转回来呢？怎么样让大家觉得公平？我在跟你们讲，我怎么公平，你们都还是觉得我不公平，对不对？你永远觉得是不公平。好，所以。你很重要的是要把这个公平扭转回来，所以怎么样扭转回来呢？再帮每个加两分，是不是？不行，你还是这样觉得不公平。好，你还是这样觉得不公平，所以要怎么样子呢？
这可能要跟我们后面这个理论把它接在一起。好，我们把后面这个理论接在一起。预期理论，好，你预期是什么？跟前面讲的公平是相接的。当我有努力投入的时候，我是不是就会有绩效产生？我有绩效产生的时候，是不是这个组织、这个企业就会给我回馈？那这个回馈如果跟我的目标相同的时候，跟我目标相同，这就产生激励的一个效果，就产生激励的一个效果。好，所以这个预期理论的话呢，它就很简单的一个公式。Motivation 是什么？你的预期成像，我给你的这个工具成像，你想要的，你真正想要的这个偏好，就是达到这个 motivation。 所以你的目标是什么？ 你真的希望得到的是什么？你希望的是，你希望能够争取到的是奖学金，你需要争取到的是可以这个放假两个礼拜，你希望争取到的是可以调薪。好，所以我要先知道，好，当我现在把这个工作丢出来的时候，那每一个人在这个团队里面的每一个人，你真的想要的是什么？好，所以当你们达到了，当你们达到这个目标的时候，我当时讲的话通通都有实现，这时候你就会觉得公平。好，所以我就问你们每一个人，我都很清楚你们每一个人，大家一起在这个团队里面工作，那每一个人的预期，好，你真的很努力的，我们一起把这个工作把它完成，但是每一个人，那你真的想的是什么？你真的想要的是什么？所以我承诺，我说当我们成绩都达到100分的时候，好，那每一个你想要的东西都可以达到，这时候你就不会觉得不公平了，因为每一个人想要的东西不一样，所以我根据你想要的东西给你，这时候大家就会觉得公平。好，所以我应该先要去问你想要的是什么。好，我是不是照着你想要的来给你？那我们再把这两个理论把它综合在一起的时候，这就是目标设定理论了。这就是目标设定理论。好，所以我们一起来讨论。我们要这一次我们要做的这个 project， 好，我们真的要去投啊，我们要去投创业计划，我们要去投什么计划？好，那我们大家一起来看，我们需要投到什么样的结果？我们可以进入第几名？好，我们要进入前三名，我们进入前几名，我们可以拿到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好，那我们大家怎么样付出？我们真正的目标是什么？好，那所以在目标设定理论的话呢，这个领导，这个管理人的话呢，必须跟他所有的属下一起来讨论，然后把这个目标很明确的定出来。但是很重要的是，你要定的是什么？有挑战性的目标，不要忘记我们所谓的 SMART， 对不对？好，所以那个目标是要很明确，而且它有挑战性。然后我们为什么要一起讨论？讨论的结果是，大家都觉得对啊，对啊，对啊，这是我们可以做得到的，对。那如果是从我上面，这个由上面而下的话呢，都是我帮你们定的目标，那你们就会觉得说，啊，那是老师定的目标，不是我的目标，我为什么要去实现老师的目标？好，可是如果是我们大家一起定呢，因为你有参与了，你有讨论了，你也出了主意了，所以是不是你的承诺就进来了？大家就有这个承诺在的话呢，是不是这个目标它才有可能大家一起去实践它？哈。所以这个目标大家定出来，在目标设定理论里面很重要的是劳工跟管理者大家一起来设定这个目标。但是你不要忘记，这个目标必须要跟什么？跟这个我们刚刚讲的这个 reward 跟这个回馈呢是要做连接的。当它有连接的时候，它就是回复到我们刚刚讲的公平理论，大家都觉得是公平。好，因为这就是我想要的，然后我们做到的时候，我也真的得到了这样的一个回馈。好，所以这个是目标设定，他就把前面的公平跟预期理论的话呢做一个很好的一个承接。好，好，那前面这一页你可以看到，在预期理论里面很重要的，你真的想的是什么？你觉得大家都真的是希望调薪吗？可能不是。好，可能不见得大家都想要调薪，有些人他可能想要说，好，这个你只要放我两天假我就很高兴了，是不是？好，你把我换去这个跟谁谁谁坐在一起，我就很高兴了，是不是？不用调薪。好，所以你要很清楚的知道什么样子的那个目标到底是什么。好，他到底在不在意这个 outcome， 是不是他在意的？好，这个结果，好，就我们刚刚从预期理论来看，他的投入跟最后的组织的一个回馈是不是跟他的目标做连接？有的话呢，这才有激励的效果；没有的话呢，当然就产生不出这个激励效果。哈，所以在过程里面，我们前面讲了那么多因子，哈，不管你说保健啊，不管你说它是激励因子啊，不管你说它是这个基本的生理需求啊，它是这个尊重的需求啊，它自我实现的需求啊，不管是哪一些需求，它是从最开始
好，这是最开始，那这是他的需求。那这些需求的话呢，我们要经过的是，要确定的是，必须经过他认为这个需求是我要的，然后他相信我只要付出，然后我的付出我做出绩效的时候，那组织会给我，这个企业会给我，如果预期的是把那个，把我想要的那个需求的话得到满足，这样就是产生了最后我们所期待的那个激励的一个效果出来，他就会做出来的是我们所看到的，他有很好的生产力，他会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员工，他不会啊到处这个换工作这样子哈，会出现这样的一个结果。所以我们说后面这个公平理论、预期理论或者目标设定理论的话呢，他强调的是中间过程，好，所以很重要的这个中间过程。每一个人，当你在付出的时候，你知道你会有这个绩效产生，而你的绩效产生，你希望是被看到的，被看到的同时，是你会得到适当的回馈，而这个回馈呢，正好也是你想要的。好，所以这个管理者他是不是要变成是你肚子里的蛔虫？他要很清楚知道你要什么。好，那有一些人呢，就是不会讲，也不想讲，都觉得让人家猜，能够猜得到的话呢，这才好啊！某些时候呢，自己想要什么要讲清楚哈。好，那其实接下来的这一段的话呢，课本在讲的哈，真的在运用上面的话，我们一些激励的一些工具哈。那这个比较务实，就是说除了薪资以外，其他我们可以来激励员工的，大概就是在工作设计里面哈。因为我们前面讲过，工作本身就是一个激励的一个因子。对不对？工作本身它就是一个激励的一个因子，所以怎么样把工作设计得更好？好，譬如说我们说，哎，工作的让它更丰富化 ，enrichment， 好，加深工作的深度跟它的一个多元性，好，或者让这个员工对工作的一个管理程度更多，好，让他更多的工作的这个管理的程度的话呢，哎，他可能会觉得工作本身就相对有趣，哈，所以我们讲，哎，所以员工的这个 empower， 给他更多的权利，好，就是在餐厅里面的话。这个送错菜了，或者这个菜里面有小强的时候呢，是不是员工他自己就可以决定？好，不要跟店长讲，他就可以说哦，帮你把这个菜呢，这个钱扣掉，我帮你再送一个新的菜，或者怎么样子哈？这就是 empower 的这样子一个情况哈。那工作的这个扩大的话呢，是往水平的哈，就是你原来可能只是做摄影这件工作哈，那现在的话呢，可以再帮你再加另外一个哈，跟这个摄影类似的这样的一个工作哈，水平的一个扩展。那或者我可以重新再做什么工作的一个设计，哈，把原来的工作的话 ，job redesign 的话，它其实是 job enrichment 的一个部分了，哈，就我把工作再重新再做一个重新包装的话，变成一个新的更完整的一个工作，因为一开始我们在讲哈，为了要提高生产效率，所以我们大概都会做专业跟分工这样的事情，所以有可能把工作切得太细了，工作切得太细，所以在工作丰富化的一个过程里面的话呢，我帮你加了很多的，让它更有深度的话，那它可能就变成是一个什么新的工作出来，好，所以不如我们就重新设计哈 ，redesign 这样的一个工作哈，所以我蛮喜欢问同学这个问题的哈，如果你有一天。你就是变成这个银行的这个柜台，在银行的柜台工作，你怎么样让你会去喜欢这个工作本身呢？你每天就要坐在那个银行啊，然后就在那边收钱，帮人家存钱，帮人家收钱啊，你怎么样会喜欢热爱这个工作？怎么让你的工作增加深度，增加多元性？可以怎么样做？你有没有想过如何在你的这个工作里面，像你们或许也有去当打工攻读的经验嘛，是不是？你有没有想过说我每天做同样的工作的时候，有没有怎么样让我自己觉得做什么样的事情会让我今天的工作会比较愉快一点？有吗？没有。我常常在想的是，如果我是银行的柜台，做银行的柜台的话，或许我会想做的事情，每一个客人来，我都跟他说，我都会露出微笑，露出上面四颗牙齿、下面四颗维持的跟他微笑，然后跟他问好。好，就我都很主动的去，不管他今天这个人来是一个臭脸，不管是什么脸，好，我都还是可以用这个很标准的一个微笑去面对他，这样子。
啊，然后我都会很热情的跟他打招呼，所以我可能不会碰到他的一个回应，啊，他不会，他可能会觉得我很神经病哈，啊，你今天这个笑脸是什么样子？平常都还蛮厚娘的，今天怎么突然变得这样友善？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心态？好，我常常这样想。那或者我今天就在我的办公桌上，我就放上一盆的一个糖果。好，每一个人来的时候，当他离开，我就给他一颗一颗糖果。好，那我然后我很客气的告诉他说啊，谢谢谢谢光临这样子。我告诉我自己，我今天就要做这件事情，或者我画一张小小的卡片。好，那我就告诉他今天，或者我就特别选在情人节这一天，2月14号这一天，那我就送给他一个巧克力，我就送给他一张小小我手画的一个卡片。好，就是我觉得我自己可以去加深我工作的深度跟多元性的部分。那当然对主管来讲，是不是我可以这样子来要求我的员工？好，我会告诉大家说，哎，比如说我以前在生活组的时候，好，那我就跟我们的这个同仁讲，因为我们要接受，我们常常就有同学要来办奖学金啊，办各式各样的活动，就跟他们讲说，哎，那我们是不是就买一些糖果好了，我们就放在你们每个人桌上那个桌子，那我们就放一些糖果。好，然后就可以让这个同学来的时候呢，他可以这个有糖果可以这个拿走这样子。好，那后来就有同事他就很习惯性的，他就会去买糖果放在他的桌上，让这个同事让同学来办事情的时候，他们就会拿一个糖果走这样子。好，那甚至我们也过 Halloween 哈，我们也过万圣节。那个 Halloween 的时候，我们就去买巫婆帽来戴哈，然后我们大家就去把指甲擦得黑黑的这样子哈，我们都变巫婆这样。好，就跟同学来玩一次这个，过一次万圣节，好，就这样子来增加我们跟同学一些的这样子的一些互动哈。所以这是我觉得工作的一个部分，你自己可以去加强、去内化他自己的一个部分哈。那当然员工没有想到的时候，你当一个管理者的话，你可以去帮他们，好，你可以去帮他们去做这样子比较这个比较增加工作深度哈，或者是多元性的一个部分哈。我记得有一次我在银行，好，我到银行去的时候，我只要去申请一个英文的存款证明哈，那时候在中午时间银行非常非常多的人哈，好，我就要等蛮久的。好，这时候就有一个女生就过来哈，他就说啊，小姐你要办什么？我说我只要办一个银行存款哈，应该是蛮快的，因为那个只要输进去，然后那个电脑印出来就可以了，再盖一个章应该是蛮快的哈。那他就说哦，这样子，那你再等一下好了，我们现在大家都很忙。我说啊，你不是不忙吗？你不站在这里，你不是不忙吗？他就跟我讲，我是银行经理耶，银行经理很大吗？是不是？好。对吧？好，不太知道他们的这个工作组织是什么哈。然后他就说他是银行经理这样子哈，但是我只是银行经理很大嘛哈。然后后来他就不得不哈，他就帮我找一个这个比较空闲的这个服务人员，他就请他帮我办这样子哈。那我会觉得在那个当下，哈，他应该回我那句话呢，还是说他就自己跑过来说，哎，有一个机器，然后他就可以很简单的有一个空的一个位置，他就可以帮我处理这件事情。当他的同事都很忙的时候，他可不可以很有弹性的来帮大家做这件事情？那或者是他们在公司的这个自动化的一个过程里面，他可以把这个创造出来，让客人不用在那边等得非常的久。那或者是他可以非常客气的，他可以很客气的告诉我说，对，他不用回应答我说，哎，我是银行经理，是不是？好，他可以说，对，对不起，要请你要等一下这样子哈。那或者等一下我会找人帮你处理这样子，而不是说回答这样的一句话哈。所以我想工作的这个 redesign 哈，怎么样把这个，特别是这个第一线的人员在跟各库。顾客接触的这一段上面，我可以看到的是，这个经理他其实对他的一个员工的管理上面，他并没有做一个很好的一个管理，包括他自己，哈，他就没有呈现出来，哈，他对工作的那个热情，哈，这是啊，我一直印象很深刻的，哈，所以，工作设计上面，你要让他丰富化，让他更有人性化，事实上，我觉得需要加上很多的是那种。比较贴近人性的一个部分，哈，比较贴近人性的这个部分的话呢，把它融进来，哈，所以
这个所谓的深度跟多元性，不见得真的是工作，不见得是真的工作的技巧啊。你可以把它更人性化的那一面融进来的话呢，他的工作都可以变得是非常有趣的啊。好，那下面的话呢，其实这张后面有讲到其他的一些工具，譬如说给员工比较多的弹性工作时间，或者挤压时间，或者 telecommute， 好，这上个礼拜我们大概有介绍过，好，这个在福利的部分做一个这样的一个衔接哈。那这张更重要的是讲的是一个所谓团队管理的一个部分，好，变成是一个 team， 因为你去管一个人，你去一个一个去管人的时候，你花的这个精力是比较多的，好，可是当它变成是一个团队的时候，或许我只要对这个团队的头。好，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好，当这个是用一个 contractor 他去带这些所谓的这些派遣员工的时候呢，我只要针对的这个 contractor 就好了，我不需要一一的对每一个派遣的人哈。所以team 的话呢，在一个组织里面，对一个管理者来讲的话，可以把这个 team 管理得很好，那对他来讲应该是相对是这个事半功倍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哈。好，那这个 team 的话呢，好，我们大概这个课本把它分为这四个类型哈，一个就是我是把它翻译成任务类型的哈，它英文是解决问题嘛哈，所以应该是任务类型，有一个特定的一个问题要去解决的。另外一个是跨功能的哈，跨功能的一个 team 哈，那这个跟我们在讲这个组织里面所谓的那个 matrix 那个组织的话呢是有点像的哈。然后再一个是自我管理的这样子的一个团队哈，另外一个是虚拟的一个团队哈，所以这个team 的话呢，它可能在架构在这个组织上面，可是为了你的这个管理上面的一个方便的话呢，那我们可能就会形成这样的一个 team。 那这个 team 的话，它有可能是暂时性的啊，譬如说任务型，那可能这个任务结束，那它当然就不存在了。可是我也可能是一个什么自我管理型的一个团队，那它永远都会是存在那边，因为我要让你们自己去管理啊，所以它可能就会长久的去存在。那虚拟的一个团队的话呢，它可能就是跨境我们讲的哈 borderless 的这样子的一个组织哈，一个虚拟的一个组织。那这个团队的话呢，好，我们讲一个 team 的一个形成，其实你们也都有一个 team 的不是吗？好，为了这个期末报告，你们不都有一个 team 吗？好。所以为什么我要叫你们用 team 来做？我不用去叮咛每一个人，对不对？好，你们有 team 的话呢，那你自己就会自我管理，你们自己就自我管理，你们自己到学期末就会把报告交出来哈。所以我不用一个一个去叮你们哈。好，那你们 team 的形成过程，你们想一想哈 ，team 的形成过程呢，是不是有一个形成期？好，你们还在网络上找人，是不是？好，凑不齐人的时候，还在网络上哈，这个要喝要谁哈，谁可以要我哈？那这是形成期，再来的话呢，就是动荡期，大家会需要磨合，尤其是如果不是好，因为我们班上有很多是来自我们有大学部，我们有研究所啊，我们有农经系，我们有生传系，我们还有农艺系哈，还甚至有这个社科院来的一个同学哈，所以我们的组成相对是比较多元的哈，所以。当我们刚开始要磨合的时候，我们当然有一个震荡，有一个动荡期哈，大家要先去达到这个磨合。磨合之后的话呢，我们开始有所谓的规范期哈，就我们开始会去说，是不是大家都知道大家的上课时间是什么了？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开始来讨论？我们可以定期的大家聚在一起，然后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大家互相联络哈？所以这个规范期就开始出现。那现在你们已经进入了行动期了没有？还没有吗？你们还在磨合吗？还在动荡吗？还是还在形成？哈。所以你们现在所谓行动期的话呢，基本上它会是一个很最长期，在这个 team 形成的过程里面，这个 team 存在的一个这个团队存在的期间里面，它的这段期间是最长，因为你们就是要去做什么，把那个你们的目的把它达成好，尤其是譬如说你是任务型，你的任务就会在这个时候开始执行好，所以行动期的话呢，就会开始去针对了啊，我们要做的那件事情，那个 assignment 的话呢，就会开始去努力的去做好，所以这段时间的话呢，看到这个对这个行动期好，它会是整个这个 team 呢存在的真正的目的，就是为了要去达到我们这样的一个目标哈，所以我们就开始花很多很多的精力在这边去完成我们的这个工作目的哈。那最后呢，是不是就终止了？
学习结束，报告完了，作业交了，大家也就解散了，是不是？还是说意犹未尽，继续做第二份报告？不是做第二份报告，而是你真的觉得说，哎，我们的这个 idea 不错，是不是？我们的 BP 做的不错，那我们就开始去做什么？去对外去尝试啊，去参加这种种子竞赛啊，这些创意的竞赛，好，开始去做这个。所以这个 team 呢，就暂时没有终止，是不是？还有继续在运作这样子，好，所以这个整个这个 team 的话呢，大概会经历过这样的一个过程，好，所以你们现在应该已经一定要进入行动期了哈，因为正好剩下一个月，对不对？1月5号，好，所以算一算，你还有今天不算，你还剩下4个礼拜，还有4个礼拜的话呢，来完成你们的这个你们的这个作业哈。好，那种子期的时候应该怎么种子呢？大家很非常不愉快的结束吗？还是就挥挥手不带走一片云彩哈，从此都不记得这件事情？还是大家还是会定期的聚在一起，以后还会常常聚在一起呢？有吗？你们在其他课里面写这么多报告啊，用这个团队的方式来写报，分组的方式写报告，最后写完大家都变仇人了，还是大家变朋友？都变仇人了。好。好多年以前哈，好多年以前，我的作业是很多元的哈。那我曾经出过作业，让同学自己去找休闲，找任何的农场去拜访，然后回来介绍给同学听哈。啊，就有一组同学呢，他们那一组就里面有这个比较多元一点的农经系同学，还有其他园艺啊或农艺的同学哈。那他们就跑到这个。可能跑到那个苗栗里面的一个地方，比较乡下的地方去看一个农场，因为刚好里面有同学，他跟那个农场有接触，所以他们就去看那个有机农场。那所以从台北到那个农场呢，他们就要坐火车去嘛。好，坐火车去之后，下车之后呢，还要有人帮他们接驳哈，然后就开车，大概又另外一个认识的学长什么帮他们接到那边去，然后访问完，他们就要再回到那个车站啊，然后再回台北哈。那结果呢，有一个同学在火车上把手机给掉了，就那一个团队的同学就把手机给掉了哈。好，那个火车班次不是非常的多哈，因为我不太记得那是什么地方了哈，反正就是苗栗县的某一个这个好比较偏远的这个地区哈，所以那个班次没有非常多，所以他们本来已经看好那个班次要回台北了，但是因为其中一个团员哈，一个 team member 他的手机掉了，所以他就打电话去问有没有捡到这个手机，结果这个台铁说有人捡到你这个手机，现在在大甲车站，在大甲哈，大甲在台中哈，在台中市哈，好，所以他们就想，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大家应该分道扬镳？你自己去拿手机，然后我们回台北去。那所以后来他们就觉得说啊，还有大半天的时间，对不对？那我们就跟你去大甲好了，好，我们就陪你去大甲好了。好，大家我们既然是一起出来，我们就一起去大甲。但是当他们做这个决定的时候，有些人的心里还是万般不情愿的哈，还是千万个不愿意哈。就我本来可以回台北了，然后我现在还要到大甲去，到大甲之后我再回台北，都不知道已经几百点了哈，所以有些人其实是不是很愿意去的，但是大家既然这样说好，那我们就去，所以他们就从那个地方要到大甲，还没有这个对号车可以坐，还坐区间车哈，所以这个车上的时间是很漫长，所以他们就在这个区间车上面，他们就开始这个什么坦诚不公的开始去聊天了哈。所以他们在行程期在动荡期的时候都还没有那么多时间去这样子的这个好开始去这样交心哈，所以他们就在这个火车上呢，这个火车凌晨上他们就开始交心，然后也去谈了，当然也去谈说这个作业要怎么交哈，然后他们就谈完这个，大家的感情就越来越好，刚开始有些人是很臭着脸这样子哈，然后后来看影片呢，到这个火车快到大甲的时候，大家的脸就开始有笑容出现了哈，然后他们就到大甲，就拿了这个手机，既然到了大甲就要干嘛，就要到镇南宫去拜拜一下，对不对？然后就逛大甲夜市一下，好，所以他们就很高兴的去拜拜啊，然后到大甲夜市啊哈，然后像他们又不是去大甲夜市，他们就跑到丰原去了哈，所以他们就这样玩了玩一个晚上，好，然后他们再一起回来，所以这个是不在报告里面的，他们的报告只要告诉我们说，哎，他去看了什么那个农场，那个农场怎么经营的，但是这个报告完之后呢，他们就把这一段拿出来跟所有的同学分享，
好，我想这是一个 team 在形成过程里面哈一个很大的一个转折的一个变化。那我蛮喜欢这个故事的，好，非常喜欢这个故事。你可以看到这中间这个他们整个那种心境的一个改变。好，原来大家是非常不高兴的陪那个人去拿手机，可是后来他们就因为这件事情把他们的感情凝聚得更好。好，所以他们的动荡期呢就在那个地方，然后结束之后他们就做了这个，就出来做这个报告哈。那个学期呢，他们除了做这个报告之外呢，他们一样要去做另外一个，好，跟大家一样要去做这个 VP。那还是他们这一群人来做这个 VP， 他们就没有拆伙，他们还是继续再往下做，然后他们也做一个蛮好的一个 VP 出来哈。那现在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还是大家互相有联系哈。那后来下学期的时候呢，他们又修我的这个农产运销哈。所以他们还是有几个人又还是一起又到这个班上来啊，所以这个 team 的话呢，我相信他们感情就非常的好哈，就因为这样的一个小事情哈。好，所以你有觉得很遗憾吗？我没有出这个功课给你们。好，因为这个功课的话呢，他们其实很多同学他们就跑到不同的地方去哈，他们就自己坐火车跑到花莲，跑到什么地方去找这个农场哈。最重要的是他们自己的农场。所以我刚刚讲说我都觉得同学很棒，好，像这样的作业呢同学也都做得出来，自己去找一个农场，自己去拜访，然后自己上台来报告，好，就是我是不是应该给他们很高的分数，应该的嘛。 好，那在团队里面呢，在这个团队里面每一个人扮演的角色是什么？好，我们说主要四个角色。第一个角色是 task specialist 的这样角色，也就是说他其实是对这个工作是最了解，他比较扮演是一个 leader 这样的一个角色。好，所以他会很清楚，就是说，我们该做的事情是什么。好，他是比较是 leader 这样的角色。好，所以他对工作是非常清楚的。 social emotional 这个角色呢，就大家没有力气的时候，他就要什么帮大家来那个打打气的那样的一个角色。好，所以我刚刚讲说，刚刚我讲那个例子，这个小组当他们要一起决定要去坐火车要去大家拿这个手机的时候，这时候一定要有人扮演什么 social emotional 的角色，因为有些人其实是不是很高兴的。好，所以怎么样子让大家在那一段火车的行程里面大家有话讲，把那个气氛带起来。好，那里面有一个同学哈，他就是说我上次上课时候的摄影师哈，然后他后来去读了这个北艺大还是台艺大的这个戏剧研究所哈，因为他很喜欢这方面的这个课程，他后来去读这个课。好，他我相信他就是在那个过程里面他是扮演这个 social emotional 的角色，因为这个报告也是后来他跟大家分享的。好，所以他讲说啊，我们中间怎么他报告完之后他就是补上这一段告诉我们哈。然后当然有 dual role， 就是他扮演的是可能前面这两个角色他同时扮演的，然后还有一些人是什么non-participate， 他不参加的，在这个团队里面他都不参与的，有吧？好痛苦，对不对？总是有这样的人哈，怎么样把这个人把他，这个人怎么样把他这个诱导出来呢？总有这样的人，对不对？好，那事实上也有人对这个在这个团队里面的扮演的角色的，给他更多的角色哈。所以我们常常讲说在训练的过程里面有所谓角色扮演 role play 的这样的一个课程，这样的一个训练，当你去尝试不同的角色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当你是一个不参与的人的时候，你对这个团队会造成让他的这个发展有多大的一个影响。好，让你去，就是说你变，当你是一个 task specialist 的时候，你如何去处理这个不参与都不发生的这样的一个人，那你知道之后你就知道我不应该当这样的一个角色。好，你不应该当这样的一个角色。好，所以这是四个主要的一个，这是四个这样的一个角色。那可能在不同团队里面，好，有些人他大概真的他就是天生的这个 team leader， 他可以做得非常好。那有些人他可能不参与，他不参与原因不见得是他真的就不参与，他只是可能这个 team 不是我自己愿意加入的，而是我被 assign 到这个 team 里面来，所以我有千万个不愿意哈，所以我当然就很消极，或者我跟大家不是很熟哈，还是在那个动荡期我不是很熟，所以我是扮演了这样子一个不参与的一个角色。可是当我跟这个 team 很熟以后呢，
然后他可能就不一样了，好，他可能不一样。所以我们在 team 的这个，在这个 team 的这个训这个形成过程里面，哈，我们说，哎，这个每一个人事实上都应该要去学习这个角色扮演这样的一个经验。好，你去做不同的一个角色之后，你就知道，好，在这个 team 里面的话呢，好，每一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角色出来，但是你绝对不能当什么。你绝对不可以当一个不参与，既然在这个 team 里面的话，你一定要参与，好，你是这个 team 的一份子，好，好，那这里提出一个问题，角色冲突，好，角色冲突的一个情况，你尤其是这种 dual role 的这样一个这个dual role 的这样的一个角色的时候呢，你自己都会有一个很矛盾的，哈，你一方面你要带着大家来往前冲，然后一方面的话呢，你又要去安抚大家说啊，这个情绪很不好的时候，你又要停顿下来告诉大家说，好，那我们现在就缓一缓啊，好，不要那么积极，不要那么的这个冲得太快这样子。好，你的角色上面，角色扮演上自己产生一个矛盾的话，你如何去化解这样的一个矛盾？好，这可能。这些都是我们常常都会去面对的一个问题，哈，你不要说在这个团队里面，你自己在家里面的话呢，哈，你大概也会有同样的一个问题，哈，你想想你在家里扮演什么角色？你在家里扮演什么角色？人家的小孩子，对不对？然后如果跟我阿嬷的话，你就变孙子，哈，就变孙子辈嘛，哈，然后。你爸妈大概管你管很严，可是你阿公阿嬷呢，宠你宠得好厉害，有没有？一定就是这样子嘛，哈，对不对？好，那个祖父母基本上对孙子的话，大概都是蛮宠的，他会管小孩，大概就是父母，哈，所以孙子跟这个儿子的角色的话呢，基本上你就有这种角色冲突，哈，父母告诉你这件事是不可以做的，但是祖父母一定说没关系，你就去做吧，哈，对吧？爸妈说你这个学习表现不好，零用钱不给你了，阿公阿嬷就会塞一点钱给你，是不是？好，没有关系，自己拿去买糖吃，哈，大家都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好，所以。你到底应该被惩罚呢？你还是你应该接受你这个祖父母给你的这样的一个奖励？你这个角色上面是有一些冲突的，好，那你应该怎么样扮演最好的角色？什么角色的时候就应该扮演什么样子，是不是？好，可是当他们冲突的时候呢？祖父母给你钱的时候，你该不该拿？不拿的话，祖父母算不太孝顺，对不对？啊，对不对？阿公阿嬷给你钱，竟然不拿，是不是？好，可是你应该告诉他为什么我没有钱，因为我做错事情，因为我什么什么什么不好，是不是？所以我当然坚决不能够拿这样的一个钱。好，所以当你有冲突的时候，你必须自己要去把这个假设的这个冲突的这个问题的话呢，把它解决掉。好，好，那对一个管理者来讲，对 team 来讲，当然最重要是凝聚力。我们花了那么多的时间在真的动荡的过程，在那个所谓的那个规范期的话，我们就是要把一些共同的目标凝聚出来，是不是？把我们的那个怎么样子去相处的很愉快的这个那个氛围把它制造出来，好，就是要创造这个凝聚力出来。有这个凝聚力的话呢，我们当然可以走到下一个阶段，我们开始去行动嘛。好，那是行动是我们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要去做好行动，好，把我们真正的这个目标把它达成。那这个凝聚力要怎么靠呢？怎么达成？第一个，规模不能太大。好，任何一个 team， 我们说它是一个 team 的话，好，有人说理想的这个人数大概就是5到12人，所以我说你们只要5到6人，对不对？好，我说你们大概就这样子一个规模比较好处理。但有一些是只有4个人，好，只有4个人也还好啦，哈，还是你们要去借将一下，看有没有人要出借，哈，让你们可以达到5个人。那还有大家要有共同的目标，就我们刚刚讲 goal setting 的时候，大家有共这个目标是我们大家一起讨论出来的。譬如说你们现在要讨论的是，你们什么要把 BP 写出来呢？那个初稿什么时候写好？你1月5号要报告，对不对？你什么时候把初稿写好？你不会在1月4号才写吧？你1月4号写好，是吗？你不会把目标设在1月4号吧？你可以设到什么时候？如果你还要跨年的话，对，所以你要在12月30号就要把这个初稿把它写好，是不是？所以31号还可以去跨年。好，再不济的话呢，12月31号的中午要写好，晚上才可以去跨年，不是吗？好，跨完年的话，1月2号又放假，所以1月2号还可以回来改一改，是不是？
那如果说你们是分成很多人一起写，最后谁要会诊，什么时候要会诊好，应该12月31号中午会诊好，所以你大家就必须要再把日子往前推，推到什么时候去把大家该负责那一部分做好。12月31号要会诊，所以大家最晚应该要在什么12月30号，大家就应该把这个自己负责的这个初稿做完。还有一个人要负责写 PowerPoint， 对不对？好，所以如果你1月2号给他的话呢，他剩下1月3号、1月4号可以做。然后1月3号他可能要提前考试，好，1月4号他可能要考另外一科，所以他就会来不及做，不是吗？对不对？好，所以这个目标大家应该一起来讨论。那每一个人就会想，啊，我是做 PowerPoint 的，那我1月3号、1月4号我要去考试，所以我不可能在这个时候做。那我要再把这个时间呢，又再跟往前来推，是不是？所以大家整个 schedule 通常要往前面去。最后一个要有竞争的企图，也就是说这个 team 能不能够变成是一个很好的 team， 大家会愿意去投入。就是你们有没有想要跟其他组竞争？有没有想我们这组的报告一定要变成是什么？拿出来的时候让老师为之惊艳，让同学为之震惊？没有，我能够交差了事就好。还是你们有这样的一个积极的企图心，说我们一定要做最好的，然后就会去想说，啊，我们要在这个做简报的时候，我的简报上面我要怎么样去呈现它？那或者是我的 idea 是多么的一个特殊到老师想都不会想到的，同学到时候眼睛都会掉下来，是不是？好，所以你们这个 team 的表现的好不好，就跟你们有没有企图心，你们有没有跟其他组来竞争。如果你完全没有，好，但我不知道其他组在做什么，可是我有没有这样的期待，我们自己有没有这样的期待。所以一个 team 它的凝聚力够不够，很重要的是大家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企图心，要去跟其他组竞争，好，想要去跟其他组做竞争这样。那以前我在国企系在教那个统计的时候，我就给他们每一个学期，我都给他每一年的同学都会一个作业，就是自己要去做问卷，去收集资料，然后要把那个收集的资料做成这个简报，哈，就是照我们的这个统计学的前几章整理分析啊，这些拿出来跟大家讲，哈，所以同学他们就会去做一些很有趣的，比如说他们就去看啊，这个小木屋最长的都是什么时候会去啊？几点钟去的时候人最多？然后甚至他们去调查说，哎，一年级会不会比二年级更喜欢小木屋这样子哈？甚至他们去看脚踏车在什么地方中最容易被偷，或者脚踏车什么东西最容易被偷？好，他们就去做这样的一个问卷哈。那甚至有同学，我记得他们就去做什么？他们就去做那个饮料的。做饮料的那个口味的一个调查，好，然后他们那一组呢就有一个德国人，啊，他们那一组就这个那时候外国人不是很多的时候，就有一个德国人在他们那一组里面，所以他们就拍了一个广告，哈，我从来没有说可以拍广告，我从来也没有讲要拍广告，所以他们做 PowerPoint 上来报告的时候，他们就放了一小段的一个广告，哈，他们就找那个外国人拍广告这样子，哈，那外国人就穿着西装，哈，那长得高高帅帅的一个外国人，然后就拍了一段广告这样子。然后后来那同学都讲，哎，好不公平呢，哈，他们那组就有一个外国人，所以他们就拍那个广告，一看就那个就赢人家了这样子，哈，好，所以我说这些都不是什么，在原来我都没有说这些是需要的，可是同学永远他们都会有一些让老师很 surprise 的地方出现，他们会去做这样的一个广告，他们自己会去拍影片，哈，就是像这样子做这样的一个简介出来，然后甚至有一组是。我记得有一组比较特殊的，他们做高跟鞋，他们就做高跟鞋去研究女生喜欢什么样的高跟鞋，好，然后那组里面一样有男生，他们就在现场演了一个短剧，好，他们就演了一个短剧，一个男生跟女生求婚之类的什么短剧这样子，好，都不在原来的那个，好，都不是我没有告诉他们要做这些事情，他们自己都会做，好，所以这个 team 就知道他们其实是非常非常有企图心的，所以他们的一个表现的话呢，同学就很自然，大家就会看到啊，就看到他们的这样的一个表现哈。好，那下面有一个我们在讲 team， 当然这个 team 有一些好处，可是它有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所谓的群体决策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讲 group think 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
为什么这个团队的组成它必须要很多元？如果大家都一样的时候，大家的想法是不是都一样？好，所以我们刚才讲在震荡期为什么会有震荡，因为来的多元的时候大家的想法都不一样，每个人就讲自己的想法。好，所以那个就是脑力激荡的一个过程，大家就会找出不同的想法出来。可是如果大家都一样的话呢，或者这里面有一个很强势的人，他告诉大家集体思考，嘿，你们就是这样子，我说的算，那这个我们所期待的那个 team 的那个创意，我们刚刚讲那个所谓竞争的企图，其实它是很难呈现出来的。所以在团队的管理上面，团队管理上面包括说你的组成应该是什么样子的一个组成分子，它都会影响到会不会出现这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所谓的这个群体决策产生群体迷失这样一个问题。 好，team 里面一样还是有冲突，包括我刚刚讲的那个角色的一个冲突，还有争议的一个冲突。好，那这个冲突是什么？只要成员里面大家意见不同，这就是一个冲突。好，那课本说这是无可避免，只要是人都会有不同意见嘛，所以这个冲突是无可避免。但是如何让这个冲突会变成是建设性？对，你不能让因为这个冲突，不能因为这个成员里面大家意见不一样就让这个 team 瓦解掉，是不是？好，就当你们要去写报告的时候，当你们要做这个 VP 的时候，到了这个阶段，你们是不是还有大家意见不一样的时候？你们还有意见不一样，还有人在讲我要写这个题目，你要写这个题目，我们要做这个要做那个，还是有这个冲突时候。那刚刚讲的这几个角色，刚刚我们讲的这几个角色，谁就应该出来调整，谁就应该出来调整做处理，把这个纷争把它处理掉，不然你们是不是绝对交不了差的？你绝对没有办法交差了事的。好，所以冲突是好的，或者我们讲说人跟人相处之间所有的争吵其实都是好的，但是它必须是什么？有建设性。所有的争吵、所有的冲突都不能够涉及人身攻击。所有的冲突都不能够涉及人身攻击。好，所以又回到我们刚刚最开始讲的，每一个人都需要的是什么？尊重的需求，对不对？好，所以任何的一个冲突产生的时候，你绝对不要把它导到哪里去，绝对不是针对个人，只有针对事情，只能针对事情。所以针对事情，大家就会相对的是比较理性，然后我们就会去找针对事情来找方法。那可是如果你是针对人呢，他是没有解的。好，你讲到人之后，每一个人的防卫心就会起来，那个对立的话呢，其实是更加严重的。好，所以你千万记得，任何的一个纷争永远不要让它跑到什么，跑到人身攻击上面去。好，你永远要记得这件事情。 OK， 好，这是在讲激励的一个部分。好，